好，我们现在继续开会，进行立法院106年度预算案的审查。我们首先介绍列席的官员。好，介绍立法院林智佳林秘书长，谢谢。以及高明秋高副秘书长，谢谢。王全忠王顾问，吴慧玲秘书处处长，谢谢。议事处高百祥处长。公报处尹章忠处长，总务处蔡卫明蔡处长，资讯处张梦圆张处长，法制局陈清云陈局长，预算中心方清峰方主任，国会图书馆张立明张馆长，中南部服务中心贾宏奎贾主任，义政博物馆黄淑梅黄馆长，人事处曾明发曾处长，主计处黄营销黄处长，谢谢。还有行政院主计总处的公务预算处专门委员徐永义。好，谢谢。好，那现在呢，我们就进行报告，请立法院林秘书长报告106年度的预算编列情形。主席、各位委员、各位女士、各位先生、各位媒体朋友，大家午安，大家好。今天非常荣幸，奉邀参加我们本院的司法法制委员会来报告立法院主管106年的预算编列情形，感到非常荣幸。那么上会期承蒙各位委员，还有所有的我们职员哈，大家一起来帮忙之下哈，那么使各项的业务进行哈，行政工作都非常的顺利。那么智佳特别在这边来跟各位委员致上最高的敬意跟谢意。那么以下就仅对本年度本院哈105年的议事绩效跟预算执行，跟106年度的工作项目，以及106年度的预算编列重点，来跟各位做报告。首先，第一个部分就是105年度的议事绩效跟预算执行情形。第一个议事绩效方面，那么因应这个政府施政需要，那么本院配合各项议案的这个立法程序哈，那么105年度截至第一会期第一会期为止哈，我们总共召开院会跟临时会有22次，那么通过法律案有53项，预算案有22项，结算案有11件，那么条约案3件，会址案9件，同意权行使1件，本院内规及其他议案4件，合计107件哈。那么至于第二会期到第11次会议为止哈，那我们现在总共通过60案，法律案、预算案1案、结算案1案、同意权行使1案，本院内规4项及其他议案12案，总共到目前为止第二会期是总共79案。那第二个报告的是预算执行情形，第一部分是税入部分，105年度税入预算是1102万3000元，截至10月底累计纳库数是4552万。那么主要收入项目既有厂商的违约等罚款赔偿部分收入，还有台湾银行、中华电信、中华邮政等使用本院房舍租金收入，那么出售旧的会务收入，工会助理劳退准备金剩余结余款缴库部分，还有委员团体保险经费退会等杂项收入。那么第二部分是税出部分，105年度共区分一般行政共9项业务计划，配合相关运作需要，计预算是36亿8012万7000元。那么截至到10月底哈，累计分配数额是30亿。4655万元，累计支出是26亿
9163万5000元，那么预算执行率到目前为止是88.35%。二，106年度议定的工作项目，那么它的工作重点，第一个是更新加强本院各项软体，软硬体的设施维护哈，确保国会运作顺畅。第二是积极推动各项国会外交。第三是有偿拨用新北市政府市有土地哈，以利院区整体规划，那么遵节土地资金支出，提升办公空间等等。第四是委托国内电视频道业者办理国会议事转播，保障人民知的权利，落实国会公开透明的愿景。那么第五就是充实国会图书馆的相关的一些资料。第六是加强议政史料的收集，活化民主政治史料的一些价值跟典藏的机制。那么第七是落实办理职工及助理教育训练，提升各项行政资源服务以及专业能力。第八是汰换我们的公务车哈，10年以上的公务车我们就予以汰换。那么第九是本院委员研究室空间哈，空调设备的一些汰换哈，还有青岛二馆、三馆的以及康研设施的无障碍电梯哈，我们来做一个增设啊，确保人员安全。那么第三项我们是要谈到所谓106年度预算编列的重点。那么关于预算编列的重点，税入预算编列部分，106年度税入预算编列是6974000元，较105年度是减列的404万元哈，减幅达36.73%。那么预估收入来源包括台湾银行、中华邮政公司、中华电信等使用本院房舍租金收入。那么我们出售一些废纸、废料等资源回收，出售公报、图书、影印等杂项收入。那么第二部分是税出预算部分。那么106年度的税出预算，我们编列一般行政、委员问政业务等9项业务，经费共34亿9059万5000元，较105年度是减列的1亿8953万2000元。那么减幅达5.15%，那么仅区分为委员问政专项经费，还有议事行政资源经费，还有一般建筑及设备经费等三个主要的项目来跟各位报告。第一个是委员问政经费，本次编列的预算数是13亿6540万6000元，那么是包括委员的税工会、工会助理、国会外交委员会管，还有问政相关业务、党团补助等6个工作项目，那么都是委员问政议事及选民服务所需要的经费。那么第二部分是议事行政资源经费，那么本次编列18亿4172万2000元，那么是包括一般行政、议事业务、立法执行业务、国会图书业务、公报业务及第一预备金等6个项目，那么主要是本院职工人员维持会及各项行政资源业务所需的经费。那么第三项是一般建筑及设备经费，那么本次总共编列的是2亿8346万7000元，那么包括土地购置、营建工程、交通及运输设备及其他设备等等，是个主要工作项目。那么主要是新增有拨偿用新北市政府管理市有土地，这个是青岛三馆的基地哈，这个是我们要来有偿来拨用，所以我们有编列预算。那么汰换本院的研究大楼空调设备旧有的管线，那么青岛二馆、三馆及康研餐厅增设无障碍电梯，那么汰换10年以上的公务车等等哈，这些就是我们一般建筑及设备所需要的这个2亿8346万元的主要项目。最后
那么以上仅就105年度的议事绩效跟预算执行期行跟106年度的议定工作项目跟106年度的预算案编列重点提出简要的报告，那么供各位委员审议的参考。那么上请各位委员能够一秉爱护之初衷鼎力支持进行指教，谢谢大家。好，谢谢林秘书长啊。那现在已经报告完毕，我们要进行询答。每一位委员发言的时间有六分钟，必要的时候得延长两分钟。那我们下午三点半截止登记发言。请登记第一位的段宜康委员发言。主席、各位同仁，我们请秘书长。请林秘书长。不用再行礼了哈，秘书长，谢谢。段委员好，秘书长好。我们上个会期审这个国会改革的相关法案哦，对，很多案了哈。对对。那这个会期因为审预算的关系哦，法案其他法案也多，对，我们到现在还没有处理了。我想以后会继续处理，但是我要跟你请教了一个，我曾经提过不止一次啊，其实是不需要修法。那在上个会期，蔡其昌副院长也跟我承诺过。就是我们会议室的摆设，我觉得我讲过很多次，我就不再重复了、哦、就是国会改革啊的一个最大的，我觉得我们国会一个最大的问题啊，就是这个会议不像会议，这个会议室不像会议室。我曾经形容过它是一个竞技场，对，哦，这个主席坐这边啊好像裁判一样，然后其他人坐这边好像观众一样，然后你跟我一人一支麦克风，只是我们手上拿的不是刀不是剑，虽然有时候麦克风会拿来当武器的，但是那其他的委员要讲话都还要拿一支无线麦克风。我们在审预算的时候，我们等一下预算协商，那个看起来像是开会，因为大家坐在一起面对面，但是现在呢实在不像开会。对，所以我要跟你讲一个意见呢，我得要请你上备询台，然后我跑到质询台上面来。哪一个国家的除了院会之外，院会表示态度之外，委员会是开会的地方，不是宣示价值跟表示态度的地方。为什么要搞到这样呢？我不能了解。但是蔡其昌副院长，请你回去跟他报告，我对他非常的不谅解。他是本委员会的委员哦，但是他没有来开会。他如果开会，我会当面骂他。他跟我承诺过说，我们第一会期跟第二会期中间，要在我们楼下的内政委员会要试办啊。对对对。好，对对对，是怎样？那个委员，我要跟你报告哈，整个过程哈，那个我们跟委员所讲的，还有那个副院长所讲的，这个都是事实。就是说，我们希望要做这个叫做那个我们叫做委员会中心主义的行政改革。那最主要的行政改革第一点，就是要做委员会的改变。那么我们委员会的改变，我们的总务处还有我们这个副院长召集大家，针对这个所谓的行政改革，这委员会中心主义的这个会议室的那个改革哈，我们讨论了大概一个多月，然后我们又发了很多的心血。明年的预算有没有编？不是，我们现在先跟各位跟你们有编嘛，对不对？现在还没有编。那为什么我们没有编呢？因为我们把这个整个都设计好之后。请那个有很复杂吗？那我给你看一下几个图啊。没有，我们各位看一下，这是美国众议院的外交委员会，这个我们最熟悉的这个场景。对对，他是开这个听证会。你看这个在坐在这个上面的，这是每一位都是这个外交委员会的委员，每一个人坐在那个地方开会，每一个人前面有一支麦克风。我为什么要这样站在这里跟你在那边对话呢？我问为什么不能坐着讲呢？段委员，我们看下一张图。这是日本众议院文部科学委员会的会议室，是是是，它是一个马蹄形的会议室，主席坐在上面，每一个委员坐在这边，包括行政部门，但它是内阁制。我们再看，再往下看，德国下议院国防委员会的会议室，我们不要求这个富丽堂皇，我们只要求一个开会的场所，不是一个表演的场所。那个其实我们很花时间，我们非常浪费时间。我跟各位说明哦，我们本院的这个卫环委员会啊，有没有资料？他们在审预算的时候，不像我们，我们这个主席会坐到底下来，
他们的主席还要坐在上面，然后每一个委员要对预算发言都还要跑到这个发言台来发言呢。他们也没有这个无线麦克风。我再给大家看一下，就是大家都很熟啦，就是我们现在的委员会，對對對，这是我们没错，这个群贤一楼的每个委员会都是这样啊。所以跟委员报告哈，其实我跟你们跟你想的完全一样。我知道，尤其我们提出来那个哈，提出来那个跟那个日本的那个椭圆形的那个，我们也提出来，但是我们的结果是我们到各个党团去宣导的时候。国民党党团是他们用党团决议是否决的，他们是认为他们不愿意。那我们等一下等国民党党团，看是主席还是、他们就否决了以后说明、啊，我们再去跟他沟通的时候，他们认为说我们叫做浪费公团，因为他说你这样一改，然后将来这个八个委员会都要改，那这要花很多钱，那他们觉得他们，所以我这样的一个，他们就反对，所以我们才有这个困难。民长在说明是，虽然说你赞成，我这个借着机会跟我们林德副委员跟我们主席啊再游说一下。好，其实你要知道说有很多的议题，大家去登记发言，然后这不得不上来发言，好，因为他有记录。可是你，而且我们在这个委员会没有固定的位置，大家跑来跑去，我从来没有看到这种开会说这个一个早上就好像这个走马灯一样去登记发言。然后我那时候当主席的时候念了一堆没有来的，我就说。那个让我练到没有来，是不是每一个人要交500块？还要先交一个押金？哇，这个就是因为我们的委员会的设计就是这样，我们没有固定的位置，我们桌上没有牌子，我们没有一人一支固定在桌上的麦克风，所以我们必须要去屈从这种奇怪的一种制度，就是说我一定要发言几分钟。当然你可以限制发言的时间，但是当你不再开会，然后你发言完你就走了，我也会一样啊，我去忙我的事情啊，你就没有坐在那个地方开会。那我们是在开会还是在做演讲比赛呢？如果连这样的一个简单的制度都没有办法突破，那什么叫做国会改革？我们国会改革变成大家看转播表演嘛？这种所谓叫做国会透明化就是表演，不管是网络的转播是电视的转播，我们就表演给全国观众看。表演完之后，我们具体开会讨论法条的过程，有人有兴趣吗？有人真正落实好好的在那边谈吗？有的，但是呢，这个社会也不关心，因为我们这个会议室的设计就是一个表演场所，我们的会议室的设计就注定了我们立法院的文化就是这样。如果哪一个党团不接受，我们接受社会的公平，说为什么我们要让立法院变成一个开会的场所，居然会有人不接受。我当在野党的时候我是这样主张，我当执政党的时候我是这样主张，在过去，在我第五届是执政党，但是是少数的时候，我就这样主张。这跟我们今天是执政党是在野党是不相干的。我坦白说，今天如果我是执政党的话，我最希望就是这样子的方式。大家骂完之后，你们委员通通都走了，也没有人在开会。我们要有效的监督行政部门，就是要变成开会，就是审法案、审预算，大家认真的审，这样是对行政部门来说最害怕的事情。我不了解为什么今天在野党要反对。段委员，因为这是其实是一个他们最重要的武器。段委员，如果那个你的这样陈述哈，我是100%完全支持，而且我们也全力会按照这个来做。所以如果说今天我们委员会愿意再做一个这样的决议的话，我们也愿意把这个决议哈放在那个朝野协商再来协商一次。我们因为这个我们立法院要做这样子的变革，一定要透过朝野协商同意，所以我们会再努力。好不好？我们今天会做一个决议。好，但是我也再一次提醒，有很多的国会改革是不需要修改法律的，是我们只要花一点钱，这个钱比起我们在这边浪费的公帑要少得多，就可以让立法院变成一个开会的场所。我们一起努力，谢谢。好，谢谢，谢谢，谢谢段委员。好，谢谢段委员。我们请林德福委员发言。主席，这个林秘书长，还有与会各位同仁，立法院的所有主管，是不是请林秘书长？好，谢谢秘书长。
好，林委员。秘书长。好，我想刚刚你在跟段委员哦所询答的哈、哦，本席一直认为说你没有讲清楚、说明白。第一点，因为你把它改造以后，当然多花2000多万，哦，因为整个改了以后最少要花2000万以上。哦，那立法院其实我们现在这个场域，我们都知道，你一直说要改建改建，哦，甚至要移到哪里移到哪里，这是未来事，哦。那个秘书长，那第二点哈，你这个改建以后，你这个改了以后，那个位置比现在还少啊，对不对？这些都是问题啊，你没有把症结点都点出来，对不对？而且哈，你要花2000多万，这种场所，对不对？未来你要是说整个更新以后，哦，你去改这个，我认同，对不对？啊，你这种场域你都，上次那个媒体都在披露说，立法院还要再改建改建。然后你这种场域你来弄，而且位置比现在少，你说你弄得下吗？报告委员，对不对？我们其实哈没有说要发到2000万呐，我们是说先改一间。我知道啊，你要改一间，但是那一间大概要大概300多万呐、啊。对啊，问题是你改八间都改才要2000多万。问题我知道啊，你改了以后，你这个位置比现在还少啊。是，对不对？是会少一点没有？对啊，什么是会少一点没有？但是那个整个形态会完全不一样。我了解 啊，但问题是你少就有问题啦，对不对？可是你要让我们、哦、这个事情哈、哦，我向新改建大楼再讲了哦，因为你现在不要浪费公帑哦，这个民脂民膏哦，第一点，第二点，我请教哈、哦，我想因为哈、哦，我们是希望说，你是那个秘书长，是你的定位，你是行政幕僚长还是整个立法院？全部都由你来主导，我当然是行政幕僚长啊。对，你既然是行政幕僚长，我要特别哈，就是针对上一个会期跟这个会期，好，因为我们都知道上次在卫环委员会里面，好，那个王玉明他要去这个他当招委要去变动他的这个议程，而且照时间里面的规定，哦，但是那个秘书长，你去要求主秘说。不能哦，花这个行政，这些就是行政作业的这个纸本资料。我认为说，你做过立法委员，你很清楚，委员会啊，你要尊重他们，你不能去干涉委员会啊。你是行政幕僚长啊。这个跟委员报告了哈，这个我这个分寸其实我很清楚了，就是那时候，对不对？那时候是这样子啦，委员，那时候是因为哈，你那时候刚好也委员你刚好也当那个。书记长啊，对啊，那因为那时候我接到的是说，那个柯总召跟你两个总召，你们两个有先谈好，说是要明天早上还要再进行协商，然后再进行处理。那我是想说，让我们的工作同仁是说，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就暂时让他有个再协商的机会，因为两个总召都这么决定的话，我们是秘书长应该这样尊重。事情过了，我是希望说未来。还有很长的日子，好，你一定要严守你行政中立，是的哦，谢谢，包括这一次，你看卫环委员会里面一立一修啊，那个整个公报的这个登载哦，里面那个报告出来，确实王玉敏有说他是有异议的，但是那个出来的那个登出来的就没有，而且最后事后这个把那个记录资料拿出来，确实是有啊，我是希望说。我们站在行政幕僚长的立场，你就是严守你的分际，哦。那个委员会啦，因为这个其实都是在他们委员会自己写的，而且委员会都是他们会怎么写，其实都是总召这个召集委员确定的决定的，其实我们不会介入了。好，这第二点，第三点哈，我上次有特别跟你提，其实这个是哈关系到大家健康的问题，因为我们都知道青岛东路。那里有几个发电机，我们不反对它。问题是，本来院里面可以提供电，然后给他设个分表，由他们来摊。这个事情那么简单，结果我们做不到。每天只要经过，尤其那些驻卫警啊，天天就站在那些这路桥上面，就在闻那些那些发电机起来的那个空气，那个实在极差呢。而且我已经有跟秘书长你提过，这个事情真的要解决。哦，你包括我们院里面住医馆的这些同仁，只要经过那里，都有闻到那个那么刺鼻的，因为它是那个是发电机啊，哦，那个是重油啊，哦，
那个排出来的那个味道，那个实在我认为那个应该要调，哪时候可以调去改、這個、我不是反对哦。好，你做个分表嘛，好了，改一改嘛， 好不 好我认为我们不是反对它，我只不过是说你要让那里的环境好一些嘛，要再存在很久要改可以改，不是说我们刻意给你说漂亮还是怎么样。那个是这样子啊，我们要把那个表弄出来，然后让他们去做。对啊，然后让他们分摊嘛，我认为这可以解决嘛。好，我们来处理了。好没问题。好，最好在下个会期以前把它解决掉，好不好？好，不要说马上讲马上做，你也做不到，好不好？可以。那个，因为哈，我想秘书长，立法院预算中心评估报告说，立法院税入编列过于保守。似乎应该参照历年实际执行的这些这个核实编列比较妥当。那请问你认为预算中心说的是对还是不对？预算中心他说的是按照现在的状况是这样的，但是其实我们也有问我们那个主计处长说为什么会这样了哈，那他也有他的说辞，他是说因为这个东西那个税入哈编列哈，有时候真的是没办法估算呐。你认为立法院有增加税入的方式或管道吗？我们现在没什么特别的税入的管道，没有是吧？对。那个，因为预算中心一直认为说，106年度一般赔偿收入及收回以前呐、啊、年度的税出等收入预算有低估的情形啦、啊。那请问是不是有不得不低估的原因？有没有？不是，他那个是这样子啦，跟委员报告，他有时候是为什么会突然说，今年会特别多，好、哦、啊，或者是有时候变成说，我们好像估算只有400多万，啊，今年突然税入就变成1000多万，啊，他那个是有那个叫做没有预期的那个成那个税那个收入进来了，比如说有时候他们刚好那个年度刚好一个年度的结算的时候，刚好有一笔钱可以进来。因为预算中心说这个税入预算没有参酌以前年度的结算，那依经验数啊来编列，存有低劣的现象，那请问是不是执行率没有办法预估，所以说才低估，会不会这个样子？有时候会真的没有办法估计啦，不过我们会尽量把它做到吻合啦。好，秘书长，另外还有一点我再请教哦。好，你说这个我们这个立法院的改建，你说换地案还必须等这个市议会通过。对，那改建是言之过早。对，但是朝野立委对于改建是有共识，预算20亿。那请问北市府这个提报换地计划这个计划给议会了，那到底有没有给啊？你有没有去了解？他现在是这样子跟委员报告哈，他现在是内政部已经通过了哈，那现在就是台北市议会他要排到议程里面，那通过之后才算。但是他现在台北市议会他并没有排到议程里面，所以我们还要等市议会他哪时候排。那你会不会去催促？我们也不敢催促了，我们就是希望他们做到哈。所以因为同样是议会，我们也是议会，他们也是议会哈，所以我们就是尽量尊重，但是我们会希望他们能够尽量来排。那以现阶段来看，你认为时间能够这个能够换地成功吗？我们希望能够换地成功，短时间、啊、但是我们也是比较低调的，而且是说我们要尊重人家议会的决定啦。那你将来要是说整个换地成功，是那是不是这个将来？换地以后，那我们这主院区，就在镇江街跟济南路转角这个铁皮屋那里要改建，什么700平、23层楼的这个办公大楼，是不是这样子？这个是我们有可能会说，如果说换地成功，那个地已经变成我们立法院本身的地的话，因为那里是违章建筑，所以势必要做改建，这是一定的嘛。所以说从那里优先。对，那要怎么改建？是要改建成什么样子？说实在，这个必须要大家再来谈。所以说，要是像这样的状况，上次一直在提啊，什么迁建台中啊的议题，是不是就没戏唱了？是不是这样子？这个可能不是那么直接关系啦，不过可能也会有连带关系，是这样子。但是我想，这个我们本身自己立法院，大家都当立委那么久，大家也知道说，立法院真的是空间太小。所以我们希望没有错了，我们不反对做一个，我认为不反对。你要是能够在这个，讲实话，这一届要是能够改建哈、嗯，
我是认为乐观其成啦。为什么？因为毕竟过去哈，本来在华山那里要盖，对，但是要盖的时候，说那时候委员说什么什么媒体报道什么自毁，我说难道我这一届做了不做了，这个变成我家的吗？这个什么自毁？这个其实是一个国家的门面，是、啊、因为我们到国外去看，很多的这些这个国会啊，真的是这个那种很庄严。是的、啊。哦，那我们这里真的是学校改的嘛？对、啊。所以说有一点讲实在话，有点不伦不类啦。但是也只有将就啦。对，对不对？我们很清楚嘛。那我认为说要做，到时候我们这整个里面的空间规划等等，就是如上次啊这个我们立法院所提出来那样去改。哦，你不要说现在改了以后，将来那里改建，这里又浪费掉，这些都民脂民膏，对不对？所以说你每个委员会里面要改，既然要做，做新的时候一次把它做好。哦，我绝对是不反对。我想改建之后，如果说有机会改建，然后改建之后那边的多空间，我们一定会好好的做一些。对了，好好的规划嘛，好好规划。啊，这边是希望给我们试办看看的，试办。我知道啊，但是试办你这个试办一间嘛，你就是一间好不好？你这个里面纳的人就太少嘛，对不对？好了，你这个人太少，你纳进去就是这个人都挤不进去啊。谢谢。我们试办一间看看，好，谢谢。好，谢谢林委员啊、那我们在这边啊、因为有委员反映就是来不及送这个预算的一个提案啊、那我在这边是不是也重新做一个宣告，就是考试院及立法院的主管，主要是针对我们立法院的啊、这个主管，早上我有宣告是包括考试院跟立法院啊、那我们等一下就是针对立法院的主管部分，有任何的删减预算案或者是决议附带决议的，那么请在下午的3:30啊、以前以书面，那么能够名列的各种项目以及数额呢提交主席台这边受理哈。我想请问一下各位委员，针对这样的这样有没有异议呢？好，那没有的话，我们就接着邀请张宏禄委员发言。不好意思，我请秘书长。张委员你好。好，秘书长，我请教一下好、我们立法院是、目前有没有什么任何的托儿托幼的设施？我们现在并没有真的是托儿托育的设施，我们现在只有一些，就比如说那个让他是那个育婴的那个育婴哺乳中心哺乳室啦哈、类似这样子而已，我们并没有，所以我们才会想说我们是不是弄一个托育中心来做处理这样子。对啊，因为依性别工作平等法的规定，其实是不是也应该要设置？应该要啦，应该是要、啊、那这样子那个张委员，事实上我们也都很想做，但是立法院就是真的空间太有限，我们挤来挤去都挤不出一个空间，那好不容易我们有一些空间，我们就是做那个这哺乳室啦哈啊等等，那现在我们也挤，好不容易挤一个空间来做一个托育中心，那这个托育中心我们已经发包，然后我们软体也已经按照既定来处理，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在明年的下个会期，能够在过完农历年之后，我们能够正式有第一个托育中心能够正式来开办这样。对了，我提出这个问题，但是希望说能够快速啦。是啊，你说其实啊不够大了哈，确实是立法院这个很小哈，这个院区很小。可是如果真的有心做了，你在旁边附近随便租一个房子也可以办得到嘛，对不对？哦，这只是说以前到现在，当然喽，这是以前的事情了啦。我只是举个例子说，如果要的话，其实都可以做得到了哈。是。那另外啦哈，有几个啦哈。我不知道秘书长有没有啊，比如说假日啊或什么来立法院来加班过？立法院来加班啊，不是，应该立法不算加班啦、啊、来工作啦哈。会啦会啦会。我有时候很多次啦，有时候那种外面有陈抗哈，然后会经过我们立法院的时候，其实我都会留在立法院里面。
不，我提这个就是说哈，其实我们都一直在推节能，在推什么啦？有几次的经验呢哈，我来这样子啊看呢哈，那其实啊，有某部分呢哈，那个非室内的电灯都还亮着，这当然不是每次的哈。那我觉得说，我们如果啊要求做节能的话，其实这个部分我们可能要多加注意了。好，不然这个如果常常这样的话，我想如果被记者刊登，我觉得对立法院的形象也不好。嗯，好，这一点就张委员，这个我们会来好好的来管制，来做到。嗯、那另外我看呢、我们这个预算的这个预算书啊，是、我们立法院有土地购置。土地购置那是要购买哪里？不是购置土地了，张委员是这样子的哈。我们那个青岛那个三管那个地方哈，那个地方哈，他的地主是谁？你知道吗？那个地主是我们新北市政府的。不，新北市有好几栋啊。对，好几个、对啊。那个青岛三管那个是新北市地主的。那我们现在就说哈，我们希望说他变成我们地主，变成我们，所以我们希望说他那个地归我们。所以要归我们的话，我们就希望说，他给我们。那当然最好是无偿拨用，但是新北市政府哈，他们决定说不能无偿拨用，你一定要有偿的拨用。所以有偿，那我们就所以说我们向行政院要一笔钱哈，来买这块地。啊，买这块地之后哈，其实我们就是拨向行政院拨要一笔钱来给新北市政府啊，新北市政府再把这个地主的名字改成我们立法院了，所以我们其实也不是真的买地了，是我们把地主换人，但是这个过程就是要用有偿拨用。那有偿拨用那块地总共是2亿多，那新北市政府说，那这样子2亿多我们不可以一次哈，这个行政院说不可以一次给你2亿多，我们要分2年给你。那我们还去跟那个新北市政府拜托说啊，你这样子是不是我们就分2年给你了啊？可是你就那个地给我们好不好？他说可以，所以我们今年才会编1亿多。名目叫做购置土地啦，其实就是有偿拨用的意思啦，是这样。所以分2年，今年会编1亿多，明年也会编1亿多，然后就是把青岛三管的地变成我们立法院的地，这样子。哦，所以花了2亿多买那块地啦。对啦，对。啊，所以这样算起来是新北市政府吃亏啊，啊，对不对？应该不能说这样的，因为都是公家的地啦，哈。不，如果公家的地，其实对不对？如果愿意的话，也可以拨用，那也可以换地啊，对不对？那按照规定也是要有偿拨用啦，所以我们就是按照这样来编列，哎，是这样，是没错啦，哈。只是说，另外哈，我觉得我们立法院，我看了一下哈，我们其实每年呐哈，我们的预算呐哈，税入的部分呐，其实我们编的都蛮保守的。是，的确如此啦，的确如此，的确是比较保守，很保守的编列啦哈。那我是觉得说，其实这个保守到有点让人家觉得过度的保守了啦。那我是希望说，其实啊，这明年度都已经这样了哈，那。下年度，我是觉得说，其实可以不用这么保守啦，应该比较合时的一点比较好啦。好了，好，秘书，好，谢谢。好，谢谢啦，谢谢张委员。好，谢谢张委员，是不是请林维洲委员帮我代理一下？谢谢。谢谢主席啊，麻烦帮我请林秘书长，请林秘书长备询。嗯，好，谢谢委员。秘书长，应该今天大家都是问你了啊。我想啊，大家今天特别谈到的一点，就是立法院是我们的门面啊哈。那特别我们这几天刚刚很多刚刚的委员也在讨论说，我们的门面应该要做怎么样的一个重新整理哈。那确实每一次开会，我们的场地，包括如果像在审预算的时候哈，还有很多媒体根本这个地方都挤得是水泄不通。那我们都不反对我们重新对我们自己会议室，包括总体的门面来做一个改进啊。但是呢，我们
们也在这里要再请教秘书长，就是上次我们都有看到，包括刚刚委员提到的跟台北市这个用以地一地这样的概念哈，那现在的进程到底是什么？有没有可能最后最后的一个结果会是怎么样？好，向委员报告哈，那这个是这样子啊，就说哈，我们的地现在的地主哈，就包括我们的立法院这个院区的地主，大家都知道现在的地主就是台北市政府的，所以我们每年大概编5000万来做租金。没关系，那这个过程我知道。我现在是说，我们现在因为已经有在跟台北市政府沟通了嘛，对，那他们现在好像是不是已经送到议会去了？没错，没错。好，现在是这样子，就是总共哈，我们请行政院那边就拿了5块地。来换我们这块地，那台北市政府也同意了啊，同意之后他们就报到那个中央，南港的5块地，包括内政部啊，他总共有5块地，什么南港啊，还有什么等等哈，总共5块地。那现在那个内政部也通过了，所以现在最后的一个程序是要到台北市政府的议会，如果他通过之后，那这整个案就完成了。那完成了之后，我们这一块地主就变成立法院的，那变成立法院之后，包括我们福利社那边那些违章建筑的那个地方，我们就可以，因为我们是地主嘛哈，所以我们就按照我们是自己的地，它已经变成什么机关用地的话，我们就可以，因为机关用地，我们就可以来盖房子。了解了解。那现在所以就是说，目前据我们了解跟，跟台北市政府跟以及台北市议会沟通，他们会赞成的机会高吗？台北市议会哈，因为同样是议会，我们当然是尊重的哈，但是我知道说台北市政府本身也很努力啦，是，那我们这边我们当然也会用私底下的关系，我们也希望说他能够顺利通过，但是我们还是在还没通过之前我们不敢说。秘书长，那现在我们假设这个土地啊最后也获得市议会的同意啊，那目前原本我听院长提到我们的这个总规划案大概是在20亿左右，打算把每一层楼就是把提供给每一个委员会，就所有的包括议事人员的办公等等的都规划在这层里面。那因为初步的估算是大概在20亿哈，那最后假设这个案子是有成的话，那20亿对很多人来说哈，现在国家的财政，很多会觉得说我们有没有必要要花到20亿的钱？当然这是初步的费用哈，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的经费的评估哈，是不是有没有到多么豪华的层级，这我不知道。但是初估是20亿就很吓人呐。所以我们希望是不要有那么多了哈，但这个20亿可能也是很粗略的估计了哈，我们当然是希望说能够越少越好，因为我们也知道说我们现在国家大家这个国力哈不是很充足哈，所以我们能够省就尽量省。好，那所以我们一定会按照这个方式来做。秘书长好，那现在另外一个问题啊，就是刚刚这个林德福委员特别提到，台中市政府呢非常积极的争取哈，我们要迁建到台中这样的一个想法了哈。那您刚刚也提到，当然这个跟我们现在并没有直接的关系，但是也不是说没有间接的关系。但是呢，如果啊，我想这件事情呢，既然我们已经着手到台北市议会，已经这个进程都在进行了，那难道我们不需要先了解一下行政院，包括蔡总统他的意思吗？就是万一如果我们这个案子已经成了，也在进行了，那最后呢，地方政府啊，包括蔡总统也觉得可能也需要有均衡的考量等等状况，那最后又决定我们可能有迁建的必要，那是不是就会造成双重浪费呢？所以务必在这个情形之下，如果已经有一个进度在进行了，那至少我想要让台中市政府，不止台中市政府，有很多中部委员的期待。哦，那是不是这个要更明确一点？否则的话，这样两头进行好像不是很好。对，徐委员，你的考虑是很周到，我们也是这么想。但是我们对于这个把那个我们本身立法院这边哈，我们是比较短期的，就是说我们希望能够短期我们来改变我们立法院开会的品质跟那个开会的场所。但是问题是你20亿并不是短期的预算呐，它不是说现在短期之间的那。尽量能够低，我们当然尽量能低。但那个，因为如果你要迁建的话。那么我想迁建那个是一个长期的，而且它牵涉的层面很广，可能不是一两年，对，不是短期之间，也不是3、4年能够马上做出决定，可能要好几届以后
才能够处理的事情呢、啊。对，所以但是我想哈，如果说哈，这个已经是我们可以了解行政院包括蔡总统的态度的话，如果迁建是一个可能性的话，那我们当然就不需要在这个时间点再急着花这笔钱。哦，这我想我说的意思你应该了解了哈。好，那我再请教啊，秘书长，您那时候上任的时候也接见了公都盟哈，特别针对党团协商、透明化、开放公民旁听啊、开放公民记者采访啊、建制国会频道等等这四个诉求哈、啊。那院长同时也请你进行的。那现在我们因为目前我们了解是有三个就是电视频道来做。免费现在是公益的播出嘛， 对不对？那未来我们会不会朝向还是一样是公益来做播放，还是说我们应该会由立法院这边来编列经费来给这些想要来争取播放的这些公司呢？我们现在那个目前的状况是这样子，我们国会频道事实上第一年这个叫试办嘛哈、嗯，那再来的话，我们就是希望说还是要比较长期的然后来做，当然长期的做，事实上这些民间的那个电视媒体，他们没有办法长期说每年都一直赔钱，让你无偿、嗯，所以我们现在下半年度我们大概编了3000万，我们也是希望说。是由公视来帮我们做转播，好、嗯，3000万是所有的费用给这可能3家，可能4家不一定嘛，未来我们现在未来可能还是先只有1家或2家了，一个频道或2个频道这样，但是有可能最公视给我们信息大概是一个频道，嗯，那我们希望说能够定频在一个地方，然后。那个地方就叫国会频道、嗯、然后由公司来转播，那转播我们现在要委托他转播的话、嗯、我们给他3000万、嗯、这样子的方式我们来谈，这样好了解哈。现在因为其实网络上直播都看得到哈，那当然你说我们现在透过现在这样的方式有线频道来帮我们播出有没有效果，绝对有效果，因为当然我们在地方上会有很多的乡亲会看到我们在地方上哪一台呢，因为如果他不是那么常常使用这个电脑上 的那种使用度不是那么高的话，它还是有一定的效果。但是哦，就是说平常我们这个就是以网络的直播，这个也都有了。那么大家很多人也会在思考说，我们要花了这么多的钱哈、哦，那么在编这预算，当然很多人是站在尽量不要浪费我们国家的资源呐。但是如果你单纯说它有没有让立法委员问政，包括在整个议事议题的关心哦，能不能受到更多引起更多人的关注，绝对会是有帮助了哈。不过我想，这个既然你的钱已经你打算要就是编列要3000万了哈，那是不是未来不要让人家觉得说我们只针对1家2家，感觉像是垄断？那未来我们的这个整个的投标的这个过程哈，我想应该是要更加让所有立法委员知道哈，特别也不要引起人家对立法委员包括立法院的诟病啦。那再来就是说，我们请你们可以审慎评估啊、哦。现在这3家当中在整个播放的它的收视大概是会是多少，那么让我们再好好的来谈论有没有必要再来编列这笔的预算，可能会比较恰当，好吗？好，谢谢。好，谢谢。嗯，好，我们请周春明委员发言。谢谢主席，那还是请林秘书长。好，周委员好。秘书长好哈。那我们现在这会期还有今天，我们就在审立法院的预算嘛。是。那我们在审立法院的预算的时候，会对行政单位他们提出来的预算有一些要求，那当然就删减或者是冻结。那最常见的就是主决议啊，我想请教那个秘书长，就法律上是哪一条规定说有主决议？那它的效力是怎样？因为如果是在这个主决议，是不是预算法52条这个附带决议还是付款决议？那它的法律效力是怎么样？我想这个主决议哈，其实也是我们立法院慢慢在审查预算里面自己衍生出来的那个，对啊，因为我们今天大家也提了一些主决议啊，对啦，就是说衍生出来的一个主决议。那我们现在在立法院现在的这个处理方式，如果是主决议的话，我们一般来讲就认为说它是就视同法律啦，是要执行的啦。我们也确信啦，行政机关它应该对立法院的决议要求，大家应该都会尽力去照办，只是说它法律上的意涵，它是算
是总是要有一个法律的依据吧？还是那个副秘书长要来回复？我们来证明好了，比较详细的答复。因为我看我们今天都写主决议，那我们一开始在提的时候，大家也不亦乐乎，签了很多，但不晓得这个效力可以要求到哪一个程度这样。报告委员哈，那个预算的审查，其实真正的决议是那个预算数了。好，那我们现在一般通说的主决议是指预算法52条第一项，所谓的附加条件或期限。好，那当然。这个念法律人大概都知道了，附加条件或期限它有一定的意涵。对。那所以这里面就有一个争论，就是说，那你那个到底是不是条件或者是期限？好，可是就是说你的决议的内容到底是不是条件还是期限，还是五花八门都可以的？是。好，那所以从法律的角度来看，应该是要有所谓的正当关联性啦，就是跟你的预算数要有一个正当关联性，跟那个科目的。可是因为长期以来，我们对这一个部分主决议主要监督，包括行政部门，包括我们立法院行政这些预算数的执行，那所以只要跟它有关系，我们认为它大概就可能够符合这一部分。当然，行政院我了解法规会他们可能有不同的解读，可是就我们立法院的立场来看，我们会认为这样的决议是需要去处理的。但是它有一个但书，就是说这个是法律所不许的，当然就不在此限。那第二项就是刚刚您提到的，是说有所谓的附带决议。那早期还有所谓的注意办理事项。那现在，对，那因为过去我们大概89年以前，预算的公布只公布3个表，但是90年以后，我们公布的是把所有的这个主决议或者是附带决议都会随同整个审查报告的预算数，就都会给总统公布。所以，秘书长，我先确定一下，所以我们依照预算法52条第一项，我们来称为主决议是可以的，没有错的。对，一般惯例上是这么处理的，是。那但是就是从前立法院的法制局长罗传贤先，他是认为应该是要所谓的条件或期限，当然是法律上的付款啊。他是说要称付款决议，但付款好像听起来比主好像效力或者强制性来的比较程度比较低一点。那个我了解那个罗教授他的意思哈，因为他基本上他是从美国的那个制度来的，因为美国的制度他有两院，他有可能是众院的决议、一般的决议，或者是两院共同的决议，他们不同的决议有不同层次的法律意涵，所以通常比如讲他对台湾友好，那通常那个决议我们认为它还是有效力，但是就美国的制度来讲，它就是一个意见而已。所以我们这个虽然法律上没有主决议这样的3个字，但是这样的解释它实际上就是预算法52条的第一项前段嘛，所以它的效力是绝对没有问题的，行政机关也是应该要照办的嘛。没错。好，谢谢。好，那那个再请教秘书长哈。是。这个是在法制局跟预算中心啦，因为经过上个会期大家有关国会改革的讨论，所以我想法制局在后来相关的一些法案或者相关的一些研究也都给委员会，至少我们司法法制委员会是有一些帮助。那我想就再更来了解一下我这样的数字的一个推论哦，不晓得有没有错。我们现在是有在法制局是有几位的研究员啊？法制局啊，来法制局来跟那个委员报告一下，法制局总共研究员应该目前是多少位？编制是11到17位嘛，哈。那个报告委员哦，有关法制局的这个编制员额哈，他除了局长、副局长以外哦，我们研究员哈有17位，他是上限是17位，那副研究员16位，上限那助理研究员10位。好，那现在就是说，现在总共有45位。这部分可能请你给我们说明一下，就17位。那依照统计了哈，我不晓得这样的数字有没有问题。就是105年度上半年，就是上个会期嘛哈，你们大概是有105年1月1号到6月30号，法制局出来的那个专案的研究，或者是给我们的报告，专题研究或者是评估报告。总共是112篇，所以一个月不到20篇。那如果有17位研究员，大概一个研究员一个月写1篇，这样子的推论有没有问题？
哦，那个报告周委员，有关那个我们法制局的研究报告，以今年度到这个今天为止，我们有136篇，就是法案评估报告。那我们另外还有一个专题研究报告，到目前为止今年度就有46篇。另外我们今年新增的就是一个议题的研析，有86篇。哦，这是我们这个。那副研究员有多少位？哦，副研究员目前就是有16位。16位、嗯。但如果是这样算的话，大概一研究员加上副研究员，一个月写个2篇的研究报告或者其他相关的专题报告，好像这样量会不会太少？哦，那个报那个周委员，其实我们法制局的这个业务，不是只有这个我们的专题研究报告还有法案评估报告，我们还要这个，比如说像目前我们从今年的3月16日开始，各委员会8个委员会，有关相关的法案，我们有5个组，但是大家都对应的委员会，做这个报告，提供这个委员会审查法案的一个参考。另外法制的咨询事项部分，我们也需要，就是说所有的立委或者助理，如果有任何意见的话，平时打电话给我们，还是各个办公室的那个法案的助理，就提供法案上的协助就对了。对对对。当然我们希望你们更好更强啦，这样我们委员或者在委员会上面，我们在行使我们的职权监督上会更强，在法案的制定上也会更没有问题啦。那这个部分是反正你的编制都到顶了嘛，那我们就要求确实真的要发挥功能嘛，这也是上个会期大家在这边讨论的一个方向嘛。好，时间有限，我想委员的期许，就是我们应该努力的方向。谢谢委员。确实啦，因为我们既然是立法委员，我们担任的就是法律制定的工作嘛，这个部分是不能有闪失的。包括评估，现在常在讲的风险评估啊，这大概都也希望借重你们的这个法制上的专业。好，最后一点时间，我跟秘书长那个请命一下，就是说我们现在各楼，我们都每个楼层都有这个清洁的员工嘛，是这些清洁的阿姨，但事实上他们好像没有固定的休息场所啦。那我们常见的啦，我个人常见的就是好像都是中午休息的时候就坐在楼梯间这样吃便当，然后有人经过的时候赶快这样惊慌起身，我们也不好意思。这个部分有没有办法想办法解决？好，这个他们是那个委托的吗？好，我们总务处长有报告说，现在他也尽量要找时间让他们有找一个空间，让他们有个休息的一个空间，我们会来尽量把他们，就说不要让他们有类似那种在楼梯间吃便当等等那种情形，因为确实蛮辛劳的，好不好？总是我们要提供一个友善的工作环境嘛。好，那这部分再请秘书长多多那个处理一下。好，谢谢，谢谢，嗯。好，谢谢周委员。接着请林维周委员发言。秘书长，请留步。好，林委员你好。预算相关的，等一下我们会协调了哈。好。不过在这里，我倒是要跟秘书长来鼓励鼓励啊。这一届的这个立法院啊。有很大的不同点，有一点，其中有一点，当然这个也是在国会改革里面我们有提到的，就是院长副院长中立化这样的一个方向，作为国会改革里面重要的一环。是你认同这样子吗？院长副院长主持会议中立化这样子的，我当然认同啊，因为这个是院长、副院长他们就是正式宣告的东西，已经宣告而且承诺的啊，对，他们要做到的。对，那我也参加过几次的政党协商了哈，在院会议场3楼那个地方哈，我倒是要给苏院长一点那个掌声呐哈，他在过程当中我参加过没有很多次哈，不过苏院长。都一直在强调哈，就是他的这个中立性，然后他常常讲一句话，就是说他协商主要是在协商程序的部分，而不是法案的内容那一部分。好，我想这样的精神是可嘉的，这个就是中立化的具体表现。
就是院长、副院长，还有包括你秘书长，在会议的过程当中，不管法案的内容如何，你们要维持的最重要的价值就是程序正义。你同意吗？完全同意。好，这个，所以我给予鼓励跟支持，但是可能刚开始了，以往其实并没有特别强调这一部分，那这一个会期是大家都有共识，不管执政党或我们在野党都有共识，认为应该这样子会对国会改革有正面的这个加分，但是因为刚开始嘛，所以我看你们做的好像还不是很习惯嘛，所以常常还是会打破这个程序正义、行政会议中立的这样的立场，然后有所偏颇，这个是比如说上一次的这个一修一例，会议议事录的确认，整个过程一修一例好几个阶段的过程，我认为啦，我个人的这个个人感受啦，作为价值判断，当然你们也有可以你们自己的价值判断，我认为还做得不够，针对具体事实的部分，要针对事实就开会程序是怎么样就怎么样，不介入这个政党之间的竞争跟对立啦，那也当然也不能偏颇，我希望将来可以做得更好。那后来这个一修一例验了这个录音带录影带之后啊，发现真的有一些争议，所以退回委员会审查，这个也是一个证明说确实那时候是有争议嘛。 OK， 将来在我们在协调这些事情的时候，我们希望你们真的能够更确保这个程序正义，就没有注意到开会当中没有注意到的那个程序，没有完备的程序，就原原本本的把它还原出来啊，确实是会议中这个不完备，这个是程序所必须啊。这个你有报告委员，其实这个程序的过程哈，事实上真的是所有朝野各个委员哈，大家一起来了哈，一起来维护了哈。那当然我们站幕僚长的身份，我们就是尽量做到，就是说我们能够在程序上面，我们尽量能够按照我们的议事规则来做了哈。然后大家希望大家能够尽量的。能够就是叫不行呢哈，那我们也很希望说我们在做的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希望说大家能够比较理性的哈来讨论这些过程，让这些过程能够透明化，然后能够为大家所共同来遵守。不过我是觉得我们现在慢慢的大家也各个那个委员哈，不管朝野，其实慢慢有共识说我们有一些程序事实上。其实是真的可以做得更好一点，然后我就觉得这个，我觉得我们超野的委员其实目前来讲其实是朝着良性在发展中啊、这个给你鼓励啦，但是我们希望可以做得更好哈、就这一部分，因为这是你们的宣誓哦，也是院长副院长一再宣誓的啊、就是要会议中立嘛哈、注意这个程序，你们要维护，你们是维护者，维护整个开会过程的程序的正常，跟所谓的程序正义，这个是你们很重要的工作啊、谢谢你啊、谢谢。好，谢谢林维洲委员，我们请郑天才委员发言。主席，各位委员，请秘书长啊。秘书长，那个我们郑委员你好，立法院呢、是都在立法，立了很多法，但是有没有检视过我们自己的法？真的是我们自己的法，如果检视起来哈、实在是不符合相关的立法技术，或者是相关的法治的一些作业啊。我们看这个。你知道
秘书长知道我们立法委员的待遇啊是规定在哪里？你知道吗？立法委员的待遇是规定在立法委员行为法。行为法里面，立法委员行为法的第一条啊，立法的目的是这样写哈、啊，为维护国会尊严，确立立法委员伦理风范及行为准则，健全民主政治发展，依立法院组织法第二条制定本法。所以他的目的是确立立法委员伦理风范及行为准则了。那如果这边有提到立法院组织法第二条，其实立法委员行为法就是法律了，法律也不会去引用另外一个法律了，啊，顶多在说明里面会才对了哈。那这个我们立法院组织法的第二条是怎么规定呢？第二条，立法院行使宪法所赋予之职权。前项职权之行使及行为，委员行为之规范，另以法律定之。嗯，所以也跟待遇毫无关系了。是。啊，所以这个突然在这个，立法委员行为法的第六条，第十三条，啊，跑出一个立法委员的待遇。嗯。像这样的一个立法的技术。啊，都是不符合体力的，啊，部长，秘书长，这个部分呢、啊，要检讨、啊。何况我们有法制局 啊，有法制单位 啊，好好的检视哈、啊，这个也许是啊，其他不是法制局在做，但是要去检视了。好，我想我们会请那个我们法制单位来再好好解释一下这个部分。那请教一下秘书长，你当过立法委员了哈？是。这个立法委员待遇之给哈、啊，比照中央部会所长的标准，对，有没有完全比照？第十三条是吧？对啊，嗯，事实上也没有完全比照了，没有了、啊，嗯，好、啊，是比照而已了哈、啊，比照并不是完全一致了、嗯，事实上，立法委员跟部会所长，我担任过副所长，部会的副所长。其实不如立法委员了，但是我们网络疯传了、啊，网络疯传这个错误的疯传，立法委员的薪资以及秦岭公费的项目哈、啊，立委年薪逼近900万，这对不对？你以前有没有领900万？这个没有了，好、啊，这个哦、啊，这个部分了，这个完全是错误了，错误的，而且是。以前的了，对对对、哦，我们现在已经修正，在修正它，这个也是一样哈。最近网络一直在传呢、啊，一直骂立法委员呢、啊，一直骂立法委员，你们从来就没有去一个哦去说明说这是错误的，甚至、啊、还写过把那个草案呢、啊，过去有草案是这个要把这个要有什么退休金啊，有18%那些啊，都还在传呢、啊，现在都还在传。报告委员，事实上我们有更正一些了。我们有传说，我们事实上你们更正，你要弄成这样啊，要像这样才能。可是我们更正的都不会被传呢。不是在，但是你给所有的立委传呢、啊？不，你给所有的秘书长、啊、你给所有的立委就会帮你传。哦，这样子好，对不对？你不是在那啊？媒体报道也没有人，媒体也不会报道，就传给立委，然后请立委帮忙传，对不对？因为我们有更正啊，我们事实上有写，我都没有看到你们更正了、啊。其实都是，我都是，我一直很注意啊，嗯，我都没有看到你们更正啊，所以这个部分呢，这个要去好、啊、去我们做的不够，嗯，好，这个是一个计程车的车票。计程车的费用了、啊，这个我是坐计程车，我从台中的高铁站呢、啊，搭计程车去立法院的中办，会去立法院的中办的立法委员很少，嗯，啊，我常去那边住，啊，因为我们的选区是前台湾的，对，啊，前台湾的行程，对，我要谈这个部分是要告诉秘书长，告诉我们立法院，包括我们所有的立法委员。所谓的平等有时候是假平等、啊、对不对？每个立法委员的选区不同、啊、那个庄瑞雄委员常讲他那个选区、啊、
他回去也是很远啊。请教一下秘书长，如果你是台东的立法委员选举出来的，你自己的坐车，你只有一部坐车，你自己的坐车会放在台北还是会放在台东？坐车啊？坐车，你自己的车，你自己也不是公务车哦，啊，自己的私人的车了哈。应该是在台东，因为你没有坐车，立法委员没有坐车了，你有，你现在秘书长是有坐车嘛？哦，立法委员没有公务车嘛，对不对？没有专属的公务车嘛。嗯，你应该是在台东嘛？对嘛，会放在台东嘛？对，对不对？那我们原住民的立委也是一样，我是以花莲为主的嘛，我的坐车，我的自己的车，私人的车了啊，在花莲，私人的车会放在花莲。是，那我要去，啊，台中还好，立法院有中办嘛，哈，啊，有少数的车辆，但是因为两天。礼拜六、礼拜天只能派一天嘛，对不对？啊，我因为要派了这个礼拜天呢，所以我礼拜六就坐计程车。啊，那如果我去屏东的满洲，请问一下秘书长，你有没有去过满洲？屏东满洲啊？对，我是当兵在潮州啦，不是在满洲。哦，不过满洲跟潮州好像没有离太远。哦，很远啊，非常的远啊。啊，对不起，非常的远啊！哦，潮州到满洲一个小时。我告诉你，满洲在哪里哈？我们台湾地图啊，最南是什么地方？最南，我们都讲哪里？最南是那个恒春嘛。我们都讲恒春是最南，对不对？对。到了恒春以后，再往东。到了恒春以后啊，你开车的话，到了恒春，再往东，才会到满洲啊。它非常的远，比牡丹乡还远。牡丹乡是从车程往东就会到牡丹乡哈。那车程是在这个恒春以北啊，是非常非常的远。那个也是我的选区啊，是啊，所以我必须到高雄高铁站之后啊，如果是你要怎么去这个满洲啊？只能坐车吧。啊，所以这个你给你一个难题哈。所以这个部分呢，啊，确实我们应该要去所谓的平等，不是现在的做法的平等啊。啊，现在的做法就是那种假平等。啊，对我们像我那个每次碰到那个庄瑞雄委员呢，啊，他就讲说他很远，我说我也会去啊，像我下礼拜就会去啊。我下礼拜会去做什么呢？你们以前有一个同仁，我不知道他是不是退休了，啊，以前有一个同仁呢，啊，他的爸爸就是，他是满洲人呢，啊，他爸爸下礼拜告别式，啊，我也得去，啊，像这样的，所以这个部分的，这个秘书长，这个你要通盘考量吧。那个政委，我想类似这种情形，我想我们会再好好来看要怎么来处理了，好不好？因为这个的确有一些委员真的是他的有特殊性啦，那特殊性我们要怎么来处理，会比较就说让一些委员其他大家也都能够接受，好，我想我们可能要怎么样来处理，可能要花点时间跟花点智慧来。那个不会很难呐，啊，就看有没有魄力而已啊。啊，魄力，好不好？但是我是怕说有时候委员其他委员有的他们。有一些意见呐，啊，那我们会怎么会有意见呢？就是有点困难这样子。不会有意见，好吧，那个秘书长你就好好的。好了，我们来好好想，好吧，谢谢。好，谢谢郑委员，我们请郭正亮委员发言。请一下秘书长啊。哎，郭委员好。秘书长，我想我们立法院要有效监督行政院，啊，那当然各种研究能力要有啦，啊，那你知道我们立法院总共有多少人？我们现在总共立委不算，立委不算，你们自己的编制。我们职研有400多人，400多人嘛。再加上技工的话，总共应该有。那预算局有多少人？预算局只有43个人吧。那法制局有多少人？法制局现在刚刚报告有45个人。好，我只是简单问一下了。那整个行政院，光是院本部就737个啊，还有各部会的编制了啊。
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预算局四十几个，可能是在应付各部会加起来五六千人呢、啊，所以事实上你的监督是很困难的啊。我的意思是说，为什么你们从来就没有这样的企图心呢？说我们要增加编制，我举个例子告诉你啊，美国国会的预算局就有235人 ，CBO， 他的预算有多少？光是 CBO 就是国会预算局的预算，一年是4亿6800万美金，等于是台币将近150亿了，啊，所以他才有办法去监督这么大的联邦政府嘛，啊，同意。美国还有一个单位叫做技术与这个叫做 OTA 啊，叫技术评估局啊，它的编制是143人。这个单位是干嘛的呢？就是评估一些很技术性的、很有这个专业性的一些议题啊。然后年度的预算是2亿2000万美金啊。坦白说了，我们立委啊，你说要去选、要去审查这个国防委员会的军事采购预算，我看大家看到那个预算书，大家就躺在地上了。那实在太专业了嘛。那我再随便举个例子，比如说那天台电随便来跟你讲一下说，哦，我们现在备载容量不到3%，那我们有能力去监督台电吗？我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你们不提供这种研究资源呢，坦白说立委做不到啊。我们再厉害，我们也不可能请一个台电工程师来上班嘛，不是吗？这个一定要由立法院自己来建构自己的预算局、法制局，甚至是科技局啊。如果你愿意提这样的案，我认为立法院一定会支持你们。你考不考虑这样的方向？我们其实我当立委的时候，我就一直都提这样子了，对，就跟你的想法完全一样了。是，对啊，你当了秘书长就忘记了。我不是忘记，我更希望这样做、啊、但是我们都提出来。秘书长，我是支持你。常常都会被人家说啊，你们这个实在是哈，没有这个说得通啊，说得通啊。我坦白说哈、啊，比如说我们起来努力啦。哎、秘书长、啊，可是你要编过来嘛，因为你们的预算是自己编的、啊，你们不是行政院送来的、啊。没有错，但是我们编，但是行政院它有一个叫做天花板。我跟你讲哦，把你限制了，所以你行政院敢管你吗？不敢啊，不是平行单位、欸。哎，秘书长，我跟你讲了哈，像现在这个，比如说日本核灾相关县市，我们立法院如果要组团去做个调查，如果你们有这种单位，那不是顺理成章吗？我们没有这种人嘛，我只是随便举几个例子，你就知道有多么迫切需要。我是要帮你跟苏院长啦，就你们要勇于说，我们要建构一个更有能量的那个国会监督的国会嘛，那你把预算编出来啊。好，我们会努力啦，而且我们也谢谢这个郭委员的鞭策。那你不能明年送来又是40几个啊？那得做老亏啊呢。啊，我来编。我跟你讲哦、喔，很合理啦。我跟你讲，现在哈、喔、专业突飞猛进啦，那各个立委，你说我们能够从社会上，你说4-5万。能够请到非常非常专业的助理，那很困难的啦，你也留不住人啦，所以你一定要制度化嘛。那制度化就是说，长期让他在立法院、预算局、法制局，甚至你以后设一个科技局，我也支持啊，让他有升迁的管道，让他可以随着一般的公务员慢慢往上升嘛，那可以累计年资，对不对？那这样人家才愿意待久啊。美国有很多助理啊，或者是说在国会上班，人家是愿意做一辈子的、欸，因为他有影响力啊。我觉得应该朝这个方向来努力吧。我完全支持啦，因为我看你跟苏院长都蛮可怜的啦，哎、欸，好像都没大事可做这样啊，啊又要政党中立这样啊，啊那做一苦的啦，做一点大事啦，我一定支持你啦。而且我觉得真的说得通，因为我们这个行政部门要监督他越来越困难。谢谢郭委员给我们力量了，我们会来。哦，那你明年一定要变大一点哦、啊。我会拿今年的跟明年来比哦，好不好？哦，加油了啊、哦！谢谢，谢谢。好，谢谢郭委员，我们请游美女委员发言。
主席，还有我们所有的委员，以及我所有列席的政府官员，大家午安，大家好。主席，我是可以请林秘书长，请秘书长。那个有没你？有委员、啊。秘书长现在你就不用回位置，就干脆站在那里等了。没问题。好，林秘书长哈，这个我们知道说，我们国会呢，当然是整个一个全国最高，也是人民的代表机关嘛，所以对于性别平等的这一块，其实是非常重要。我们知道说，民间团体那在这么多年一直在推，就是说这个性别主流化，那也希望说在政府的各个部门，哈，尤其不管是行政院、立法院、司法院、考试院、监察院五院，都应该要有这个所谓的性别平等委员会。那然后呢，大家来推，就说对于这个性别平等这些事项，好，大家能够去推动。那我们也知道说，立法院呢，从我在第八届，在五年前进入到立法院以来，就一直在推，希望是说在立法院能够成立性别平等委员会。对。那我们非常高兴，终于在今年，成立了性别平等委员会。因为在上一届的时候，后来有成立一个性别平等的这个所谓的专案小组。那事实上，那专案小组还是非常的小，而且只是针对我们自己内部的员工的性别的事项在处理。可是我们作为一个立法院的一个立法机关，对这整个一个性别平等事项，尤其我们在立法，我们在编预算，所以对于性别的平等事项，当然是要对全国的，我们要去负责把关嘛。所以我们非常高兴说，今年终于成立了性别平等委员会，而且我们开过了一次的会议啊。所以在这里呢，当然我们就是也非常的期许，就是说我们这样的一个性别平等委员会能够呢，就是真正的发挥它的功效。那当然我们也希望是说，我们立法院对这一块呢，也能够就是对外能够有所宣示，否则的话呢，大家也不知道说我们立法院真的是从善如流，终于成立了性别平等委员会。好，非常谢谢游委员。好，我们是已经在这个会期已经成立了，而且已经开一次会了。那么我们的确啦，先导不够，好，因为很多可能很多单位或者是很多委员搞不好都还不是很清楚，说我们已经自己院内的都还不知道，对，那个性别平等委员会哈，而且已经开始开会了哈，所以我想我们会比较广为宣传，然后我们也会希望这个委员会的那个功能性能够建立起来。对，因为我们这个委员会呢，事实上就是说每四个月开一次会嘛，哈，但是它是有13位的一个不同党派的立法委员，还有法律专业，还有民间的团体的这个外聘的委员一起所组成的。没错，由院长主持。对，由院长来主持，所以是一个层级很高的。那同时呢，我们其实也在里面也决议说，以后所有的这些的政府送过来的法案。那个我们的这个法制局呢，应该去做性别的冲击影响评估。没错。那我们所有的这些预算案也应该要去做冲击影响评估。是。那这样子我们才会知道说，我们所立的法到底对性别的影响有什么？我们所这些的预算审查啊，那我们应该有所评，而不是真的是说大家信手拈来想到什么就写什么。所以我们是觉得说，其实我们应该把这些的制度能够法制化啊。对。那另外呢，当然我们这里也提到一个，就是说，好，既然我们开始重视性别，那当然对我们所有的员工，所以所有职工啊，那大家所有的这些权益呢，都应该要去注重。那这里呢，当然我们也发现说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立法院，我们是有这个公务的交通啊，交通车呢有72辆，那公务的驾驶有67个人，所以我们也聘有一些外面的这个所谓的公务车的这些驾驶的人。那因为当然我们也知道说立法委员的工作是非常的繁忙，所以他们这些的公务车呢也经常假日也必须要加班，那或是晚上甚至也要加班，有时候可能加班的很晚。可是呢，好像据我的了解，他们的这个加班费呢好像是很少，并不是依照劳基法的规定。我不晓得说这个部分您这个细节，我想是不是请我们总务单位来跟你回答， 好不好？是，更员报告哈，目前我们的驾驶他我们是有报就是台北市劳动局规定的，我们是每个月可以报是上限是80小时，比一般的40小时还要高。你说每一个人、啊、每一个月是有到80小时的，完全是按照这个我们的合约的规定里面来做处理的。所以目前我们这部分有，那另外我们并没有约聘雇的驾驶，并没有约聘雇的驾驶。所以呢，那所以所有的这些的驾驶，他们都是公保，他们是劳保，。我想跟委员报告，所以是适用劳基法，是劳基法，完全符合规定，甚至我们是优于劳基法的规定，是依照劳基法。那这样子的话，因为据我们的了解，好像是说他们假日出勤要每出勤1小时，只能够得到加班费100块。
跟委员做说明哈，就是说，我们一般是80小时是上限嘛哈，但是，假如说有些时间它是在假日出勤的时候，因为假日是属于加班，是一般性的加班，那我们会在超过，因为我们是优于那个，我们是优于这个规定的话，所以我们会在假日的时候，假如是超过80小时时数的话，我们是另外再多给他值班费的，所以值班费的它的价格就是按照我们院内标准是只有100块。所以事实上我们这个部分是增加的，所以我们可能同仁会跟委员反映这些事情里面，但是他事实上没有把我们之前优于劳基法部分里面跟委员来做说明。你说没有什么？没有把我们优于劳基法的部分做说明。是你的意思是说他们除了依照劳基法的规定，就是假日初期呢，除了算加班以外，在另外每一个小时再加100块？假日的话，假如现在目前就是8小时嘛，八小时一般就是一般薪水之外里面八小时是，假如说他在加班的80小时的额度内，就算加班费的时数，有计加成的计算的。但假如说那一部分他已经满了以后，我们就额外再给他报值班费，那这一部分的单价是比较低一点的。OK， 那所以这个部分你们要不要跟我们的这些的公务车的驾驶跟他们说明清楚？否则的话，好像他们觉得说他们假日出来加班，反正加班他们一个出勤一个小时才能够100块而已啊。那好像听起来，因为境卫稽核委员会里面有类似的决议，所以我们会一并来跟驾驶同仁里面再召开会议来做。好，因为我们是希望是说，既然他们是依照劳基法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就依照劳基法的规定，因为我们也不希望是说他们太优渥，反正法律怎么规定我们就怎么做。好，那如果说好，原来我以为是说因为有我们的预算的一些考量，那如果不是的话，其实是说我们劳基法他们是用劳基法，那我们就依照劳基法的规定去给。好，那当然这个部分，因为我们也知道说他们所有的立委大家的行程都非常的忙，所以他们也经常会这个加班到很晚，或是说加班到这个假日要来加班，那这个部分我们也希望是说不要去对他们有所好，就是法律怎么规定我们就怎么做哈。那另外当然我们也看到说虽然说这个妨害这个遇害防治法的第15条第一项第15款规定说在公共场所不能够吸烟嘛，对不对？那我们也知道说，可是我们好像也到处都能够闻到烟味哈，所以这个部分当然对于不吸烟的人而言，其实有时候好像必须要去忍受，好像也不太对啊。那当然对于吸烟者而言，他到处都不能够吸烟，好像也剥夺他的一些某种权利。所以呢，我们立法院要不要考虑我们去设一个吸烟室或什么等等，让吸烟的人他可以在那个房间里面他去吸烟，而不会说到处对其他的这些人，大家也不方便去阻止他，然后呢这个好像跟规定呢也有所不符，我不晓得这个部分。室内的话，我们真的是空间是非常非常有限的哈，所以我们如果可以的话，是不是我们在室外设一下吸烟室或怎么样？现在就是室外吸烟，然后吹进来。哦，室外吸烟吹进来，我们室内是绝对是不行的。所以如果有室内吸烟的话，可能会还我们现在有些人哈，就是从那个电视里都看到，我们如果委员有吸烟的话，他们会举报啊，举报的话，那个台北市政府就会来罚钱了。所以事实上是有这样处理。我们有被罚过吗？不知道，那个台北市政府直接罚他们了哈。那现在是这样子，这室内我们就是都不能吸烟，所以我们也不设吸烟室。那么室外呢，我们来考虑看看呐。好吧，我们只是提起来了，因为我们是觉得说，的确说实在的，我们立法院的空气品质是很不好的，因为全部都是在密闭的空间，对。然后呢，绿地也非常的少。当然，刚刚很多的委员在提到嘛，我们立法院真的是需要看是要迁址还是要重建，真的是需要，是时候了。谢谢。好，是，谢谢。好，谢谢游委员。我们请蔡毅委员发言。谢谢主席。那各位同仁哈，那请秘书长。蔡委员好，秘书长好。秘书长，那我今天第一个我想要关心一下，就是说我们立法院我们现在的网络的品质是怎样？网络的品质哈，对，这个我们现在其实网络品质算是优良，那不过我们详细我们请那个资讯处来跟你做比较详细报告。好，好，来。
委员您好，对，您刚提到在您的书面的这个上面，我们有看到，其实我们今年针对网络的部分做了非常多的努力。对，第一个是我们把所有旧的中心大楼、青岛二馆啊，所有研究大楼的旧的 code switch 十多年的全部汰换完毕了啊，在今年四月。然后呢，对外的频宽我们从300 mega 提升到450 mega， 提升了25%。那目前的负载也非常好。那再来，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的是所有的 DNS 啊，跟动态配置的 DHCP 网络的一个最重要的 naming 的 system， 我们正在做，预计在月底啊，应该是下个月底会全部验收完成。同时呢，我们为了要提升网络，我们在办公室我们设立一个 dashboard 的监控仪表板。那今天我们把这个仪表板装在我们3楼群贤楼的机房的外面，欢迎大家一起来监测啊。那我刚才进来之后，我就不断的监测我们这个房间的无线网络上行跟下行的速率啊，其实是很高的。上行呢，从15.24 megabit per second 到目前的13.62，下行的部分。那上行的部分比我这个大概将近多了十倍。对，就我所知，之前是9 meg， 下载是9 meg 啊，上传是1.5 meg。上传是原本上传是5 meg， 下载是9 meg 啊。那我们是因为看我们的频宽增加了之后，所以我们要做一个 totally 的平衡的判断，因为我们使用的人数有时候会增加。对，来了记者什么的。现在如果是4G 啦，4G 的平均的一个下载速度都到38。哦，那对，那上传的一个速度已经到达19 meg 了。那我想要我是想要强调说，基本上现在在这种资讯爆炸的一个时代，甚至我们很多委员在咨询的时候，助理都会同时开放直播。哦，那现在网络直播，那现在强调更公开透明，所以我们每一个咨询的时候，我们自己的助理都用直播，然后这个直播基本上是很吃这个下载的一个频宽的。哦，那如果因应了这样的一个状况，我们是不是立法院在建制上是不是可以再把这个无线的一个网络，这个尤其我们这个 iService 的这一个注册的这个用户，这个频宽可以再加强。好，谢谢委员的建议哦。我们现在的观测是大概只用了40%，我们会不断的在努力。如果行有余力，我们在年底前，我们再想办法提升频宽。那我们也跟您这个研究室这边保持密切的配合。那第二个是，那可以请。好，谢谢。好，谢谢。那秘书长哈，是。那我看我们明年度的一个预算，我们在其他设备的一个预算，我们编列的1.48亿哈。对。这一点看得出，我们是有决心说，真的是要减少这个浪费这个支出了哈。这个少了这么多。没错，那个报告委员，其实我们自己今年度就自己有说哈，自己就说少大概1.3亿，我们来缴库，因为我们资讯处那边我们自己来整理一下，其实我们都尽量来省钱呐。那下年度我们也是又再减少了大概1.8亿，减少了这些金额。那我希望说不要因为减少了这样的一个金额，让整个一个网络的一个品质去下降了。不会，我们网络的这个频宽，刚刚委员所那个要求的哈。我们觉得这个很有道理，而且我们会尽其所能哈。比如说4G时代来临，那不管下行的或上行的这个频宽哈，我们一定会达到大概那个委员所要求的，我们会来做。好，那第二点就是说，秘书长，我们现在对于整个立法院的组织法，我们有要提出，我们有没有要修正的一个准备？立法院组织法，立法院的组织法，事实上在那个我们这个委员会。我们本委员会，事实上本来就是有针对这些都在处理啦。但是因为可能这个会期就是因为我看了现行的一个立法院组织，我会比较认为说，我们现在规定是，我们的参事的部分是12位到14位嘛。对。哦，那这个参事是13职等，哦，他是13职等。没有那么多了，大概5到7位吧。五到七位参事，我没有到那么多，没有那么多，没有。对，那我的意思是说。
如果我们现在因为参事主要上他是协助院长去乡里一些业务嘛，哈，对，但是他的职务是比较不定的，所以我们也不知道说他到底这个参事他是负责什么，真的是很难去清楚的知道。那为什么我们不要说我们就把参事的一个职位，然后把它定说现在是一个副秘书长嘛？我们怎么不要把它变成两个副秘书长？那一个秘书长是处理八个委员会，另外一个秘书长来处理跟行政单位的一个对口，是不是可以朝这样来做一个修正？这个委员的建议，我想我们会把它记下来。不过我们现在是没有这样子了哈。是，但是这个就要修改组织法了，修改组织法。因为我们现在的组织法里面是没有这样子，那再怎么样修改组织法，其实那时候我们在本委员会里头，其实有很多将来国会行政改革里面可能会牵涉到这个部分。对，因为现在一并来处理。我们国会改革也喊了一段时间了，那我觉得很多改革都还是要从人事的一个规划来做一个出发。好，那我相信秘书长你现在一定是很有这个心，想要来把这个立法院整个行政业务可以推动得更顺，所以是不是在于说人事的一个定位上可以让它更清楚的话，那我相信这样的话对于我们每个个别的委员也能知道说我有哪些状况的时候，哪些是属于哪一个参事，还是说哪一个人来做一个负责的。这个那个委员的想法我觉得是很好了，那我们就是在组织法修订的时候，我们会一并来考虑，看怎么样把它定位的更好。对，或者是刚刚郭委员也有讲说，你这个甚至那个立法局啊，什么都太少啊，是不是可以编制多一点啊？是啊，我想我们也一并来。对，我觉得这个组织上的一定的调整，要更符合现代的一个国会，好，让国会的功能，每一个立委他们搭配整个立法院的一个作战的一个功能，才能拉到最高。对，这个很好。那第二点就是说，我们现在立法院我们的采购，跟我们所谓现在我们有一个委员会叫做经费稽核委员会，是跟我们的经费稽核委员会跟所谓的采购业务有怎样的一个联动关系吗？其实是没有什么关系的。对啊，可是我们却有一个叫做经费稽核委员会，对对对，但是它跟整个立法院的采购又没关系，所以我们如果在国会改革的时候，对对，应该也要思考说是不是在一定金额以上，比如1000万定一个比较大的金额以上的一个采购案，必须要经过这个预算这个经费稽核委员会的一个背书的一个审核，是不是这样起来会更加的一个完备？这个我想这个可能就是要充满考虑了，因为经费稽核委员会就诚如那个刚刚委员所说的，它是事后稽核，对啊，它是两条线，是两条线啦。那现在如果说要把它并在一条线，那可能要那个整个架构要改，是要改，所以这都是牵扯到组织法的一个修正。对，这个是组织法。那我提出是希望就是让秘书长可以参考看看。非常感谢，好，谢谢。好，谢谢蔡委员。那我们最后请江启臣委员哈，时间五分钟，谢谢。江委员，那个秘书长是，问题很简单了啊，为什么最近立法院的警察这么多了？我觉得我好像在，我不会形容出去也警察，进来也警察，然后这个门都关得死死的啊。没有，请江委员哈，这个见谅了哈，因为事实上哈，我们现在警察哈，是真的比以前多了哈，多很多。这一段期间哈，而且很密集，而且。坦白讲，我现在是这样子哈，就说哈，我有一个数字给你们调动了多少警察来啊？这各县市的警察几乎都被你们调来保护这个立法院，我觉得实际立法院没有那么危险的，真的啦。没有，我们现在是这样子啊，我们现在哈，整个十月份的那个聚众的那个次数有123次哈，那个陈抗人数哈有20000多人了哈，那我们现在动员的警力了哈，警力人次哈。也是有20000多人次，对啊，你看20000多人次，两万多人来，你说来陈抗，那个是二月到现在哦，不是，对啊，那我们最近就动员20000多人次的警察，不是，从二月到现在，二月到现在次了，
那也很多，是真的是我们上一届都已经经历过太阳花的，立法院还那么怕民众吗？不是，我们当然也希望能够尽量减少，但是我们有时候真的啊，因为我看那些警察真的很辛苦，对，我知道啊，然后来顾立法院啊，那我就好像这几天也没事啊，他们还是顾在那边啊，这几天有陈抗吗？不是，因为我们是很就是有一个职责哈，就是要保卫所有的这些开会的委员呐、啊、哈，或者职员的安全呐、啊，这个是我们一定要做到的哈，尤其委员的安全更要保护。那现在因为有一些陈抗事件，或者有一些突发事件，的确已经有点威胁到委员的，比如说有碰到委员的，会这样的原因，坦白讲了，就是现在你执政党，你过去跟现在的标准不一样，才会这样了。对不对？以前民进党在的时候，冲立法院 OK 啊，冲哪里都 OK 啊，所以现在你真正他当然来，他也觉得说是 OK 的嘛。那你现在用这套标准对他们，我觉得他们更愤怒哎、欸。啊，你要用更多的警力哎、欸。所以我们现在的警察，我们当然是有一个，所以我觉得最无辜、最无辜的就是警察。他真的觉得莫名其妙哇，一天到晚来孤立法院，哎，这个他们的怨气也会很大哦，秘书长。那个警察，我们真的很感谢他了哈。那我们知道他们，我真的觉得哈，没有什么大的这些陈抗，就不要找他们来了。好，我们会尽量跟。好，而且那个有的都从中南部这样调上来啊，哎，很辛苦啦。好了，真的很辛苦了，好不好？好，这个适度就好了。好了，好，尽量用跟民众去沟通啦。你跟他沟通好了，你秘书长出去接见他们，跟他们沟通一下。搞不好他就不会有这样的这个，比如说你们不想看到的这些哈陈抗的比较超越的这些行为出来嘛。委员讲的，我们会尽量来处理了。真的啊，好不好啊？另外啊，这个我常常看啊，我们这个立法院里面的花花草草，哇，都顾得很好啊。哦，每天都派人啊，到处啊这里捡那里捡啊，然后哎、欸，可是啊。我常常在我们党团出入啊，我就发觉那里有一颗奇怪的，为什么都一直哭在那边？哦，那个是那个，然后很久呢？油杉呐、啊。哎、欸，那是怎么样？那也很贵的树吧？那个在抢救中，不是死掉了、哦，他还在抢救了。还在抢救？抢救在抢救。那花多少去抢救啦、啊？不是 啊，那个就是他可能水土不服了，那个是个油杉。啊，水土不服为什么会种在那里？那。因为我来的时候他已经在那里了，我现在我的意思就是说，因为我们看很久，说奇怪，这个为什么？就是尽量如果真的水土不服，为什么不把它换掉，让他在那里那么痛苦？没有他，然后我们看的也觉得很痛苦，你知道吗？我跟你一样的想法，就是说啊，局长啊你好啊，我们是不是要如果他真的是已经枯萎了，我们就把他对啊，因为我会觉得说莫名其妙，但是他们告诉我们说他没有枯萎，他只是类似冬眠状态。这个冬眠也太久了吧？哎，所以哎，秘书长现在还没有真正到寒冬哎、欸，那个冬眠状态，就是说他应该还活的。你这回答也太好笑了吧。所以要等到春天哈、哦，也许他就发出来了，真的啦。那颗我跟你同样有疑问啦，我也是。所以你也有注意到嘛？有啦。所以代表很多人都注意到。没错没错，因为我所以你真的要我也是看样子、啊，我觉得处理一下，否则我看他在那边也很痛苦啦。啊、我们也很痛苦了，奇怪，我为了一棵植物在这边咨询你，也很奇怪。对不起啊，拜托呀，这个处理一下啦啊，因为我是觉得每天我们在那边出入都会看到，啊，也很多人在问，所以我说这个机会刚好问你。另外啊，那个我们的公务车啊，啊，秘书长，是，我觉得很奇怪哈、欸啊，各个单位都有公务车，啊，立法院的公务车大概是用的最频繁的，你知道吗？啊、我们平均我看了、啊，我们坐在坐每一辆车几乎都是几十万公里以上，对，对不对？对，好、哦，然后我们也是一样，那个年限是多少？我们年限几年才能十年才能换，十年才还是八年才能换？对，十年，十年嘛。对，然后同样的，那个媒体也在报、啊，那监察院的多久？好像十年还是几年？要开不到几万公里、啊，他们应该也是十年呐、啊。对，是十年，可是他们公里数大概没有六万公里。对，我们都大概有的都。我的意思是说，政府单位，你的这个汰换标准不是这么的僵化僵硬的，对不对？你要是看它使用的程度嘛。是。今天
一辆车它能够被使用的公里数大概是多少？是年限先到还是公里数先到？我觉得这个标准要去设一下，而不是我一定要到十年或八年，对不对？这个有涉及到安全的问题。第二个，我有注意到，我们前几年采购一批什么那个什么车，瓦斯车是不是？瓦斯车嘛，我问那个司机啊，第一个很不方便，第二个有没有真正环保？你说你那几辆就要跟人家环保啊？不可能。第三个，我坦白讲，那个是人家厂商不要的，你们去标。瓦斯车啊？对。啊。所以那个根本就是背道而驰。那是几年前的事。啊？为什么？为什么？同样你在采购这些东西，你去采购那个最差的嘞？那是五年前发生的事、啊。那不在你任内了。对了，不在，我不是怪你，我就是说，这个不应该这样做、啊。是。好。你同样在采购啊。嗯啊，那我就很怀疑说这个采购有没有问题啊？啊，如果同样那些钱，没有必要采购那种车嘛，这是厂商不要的车拿出来丢掉的、欸，然后我们立法院去给人家承接下来啊，然后造成你看那些司机也是怨声载道啊，他还要去找那个加气站。瓦斯车吗？没有，我们现在不用提案拿的。啊，他还要找那个加气站。现在那个车子没有了。啊，所以我意思说。刚才我举出来，就是我们自己立法院，我们在监督别人，我们自己这些东西也要做好啊。好，好，而不是说我们一天到晚监督别人的，然后我们自己的都没有照这个规定来，这样也不行啊。没错。哦，还有就是我说那个车子的使用，我们很多东西的使用都一样。如果它是非使用非常频繁的，你不应该局限在一定的年限。那我。其实不是我们的安全问题而已，司机也有安全问题，你知道吗？其实是应该台湾应该有两个标准，对啊，你的公里数、使用数嘛，超过跟年限嘛，年限超过，对，哪一个先到，你应该去用这个标准来定才对，这个啊、否则我看那个司机也很可怜啊，他如果开到一辆那个五十万公里的、三十万公里的，他一天到晚在那边提心吊胆，哪时候要顾路，你知道吗？要过路。啊、哦，或者又要去换零件，又要去修理，又要去维修嘛，是，好不 好？那我觉得反而是有些单位、有些部会，一辆车放在那边好几年了，开不到五万公里。对，啊、哦，的确如此，好，好不好？好，哦、好，还有那棵树啊，去看一下。好了，好，谢谢。好，谢谢。好，谢谢江委员哈。好，所有登记发言的委员，我们都已经发言完毕了，询答结束。委员质询的时候有要求提供相关资料或以书面答复的，请相关机关尽速送交个别委员以及本会。那委员周陈秀霞等提书面质询列入记录，刊登公报，并请相关机关以书面答复哈。那我们等一下要进行讨论事项，我们在这里先休息三分钟。
好，我们现在进行讨论四项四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关于立法院主管收支部分之处理。我们先处理税入部分，再处理税出。那现在呢，请宣读税入的部分的预算数哈，请全部一并宣读。106年度立法院税入来源别预算表部分，二款罚款及赔偿收入21项，立法院无列数。四款财产收入22项，立法院653万2千元，一目财产孳息580万2千元，二目废旧物资售价73万元，七款其他收入23项，立法院44万2千元，一目杂项收入44万2千元。106年度立法院税出机关别预算表部分，三款立法院主管一项，立法院349059万5千元，一目一般行政17亿2603万6千元，二目委员问政业务13亿5184万6千元，一节委员税费及公费2亿9272万5千元，二节公费助理7亿7299万4千元，三节国会交流事务4260万元，四节委员会管1亿406万元，五节问政相关业务1亿3946万7千元，三目议事业务1012万4千元，四目立法咨询业务518万元，五目国会图书业务4243万5千元，六目公报业务5494万7千元，七目党团补助1356万元，八目一般建筑及设备2亿8346万7千元，一节土地购置1亿487万5千元，二节营建工程1800万元，三节交通及运输设备1202万3千元，四节其他设备1亿4856万9千元，九目地约金300万元。宣读完毕。好，我们也请宣读税入及税出的部分提案。宣读提案，税入部分一，立法院106年单位预算案税七款，税入编列697万4千元，较105年度减少404万9千元。检视历年预决算数，发现常年存有低估情形，是以参照历年实际执行数核实编列为妥。提案人张宏禄，联署人郭正亮、蔡宜瑜。税入二，建请立法院参照历年税入决算数核实编列预算。提案人郭正亮，联署人张宏禄、周春敏。税出部分提案一，工作计划名称一般行政立法咨询业务，科目基本行政工作维持法制咨询业务。拟冻结数200万，待各相关单位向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提出出国考察计划预计支出项目报告后，使得动之。提案人周春米、蔡宜瑜、张宏禄。二，立法院一般行政提案要求冻结该预算500万元。四，立法院研议全院设施空间无障碍化之办法，并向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进行专案报告后，使得动之。提案人林维洲，联署人徐玉仁、徐淑华。三，立法咨询业务拟冻结数518万，是立法院法制局于一个月内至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进行专案报告后，使得动之。提案人林维洲，联署人徐玉仁、徐淑华。四，国会图书业务图书管理拟检列数234000元，提案人段宜康，联署人郭正亮、蔡宜瑜。五，国会图书业务议政博物馆管理拟检列数60万，提案人周春米、蔡宜瑜、张宏禄。六，公报业务文书印刷拟检列数200万元，提案人周春米、蔡宜瑜、张宏禄。七，公报业务文书印刷拟检列数50万元，
提案人段宜康，联署人郭正亮、蔡逸瑜。八、公报业务、公报行政拟动结束100万。立法院应于3个月内进行相关计划研修，向司法及法制委员会为专案报告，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周春米、蔡逸瑜、张宏禄。A 托育中心目前进程并未有后续消息，提案立法院相关负责单位提供托育中心进程与确切营运时间之书面报告至全院委员会、至全院委员。提案人林维洲，联署人徐玉仁、许淑华。B 鉴于预算中心与法制局为立法院之重要幕僚单位，建请立法院应持续强化该两立法专业幕僚单位之专业与功能，以增益国会之立法与预算审查之品质及效能。提案人郭正亮、张宏禄、周春米。C 建议警政署应检讨将保六总队、第二大队、第五中队员派驻立法院中部办公室警力，全数裁减，改纳编制保六总队、第一大队、第四中队统筹督导管理，另严拟修改及扩大第一大队、第四中队编制之配套措施，以因应立法院院区维安人力不足之问题。提案人郭正亮、张宏禄、周春米。D 建请立法院应主动积极和台北市政府持续沟通，紧速办理取得立法院之土地产权，让国会之土地得以自主做整体规划利用，并有效提升办公空间之使用效益。提案人郭正亮、张宏禄、周春米。提案一，经提案人书面撤回提案。F， 请立法院经办单位针对院内有线、无线网络之使用，关于网络速度定期测试结果、速度改善计划、资讯安全保密维护等之软体、软硬体建制计划，在2个月内对全院同仁提供公开书面报告。提案人蔡逸瑜，联署人张宏禄、周春米。G。为永续推动国会议事转播工作与相关服务，原建请本院审慎检视委托国内电视频道业者办理国会议事转播之经费，并规划经费筹措之长期规划。提案人郭正亮，联署人张宏禄、周春米。 H 为永续推动本院国会议事转播及提供身心障碍者更友善之服务，未来相关经费筹措予以有长期性之规划，并订定相关配套措施，其能有步骤性、全面性的建构本院新国会蓝图。提案人张宏禄，联署人郭正亮、蔡逸瑜。 I 配合政府资讯公开之政策方向，宜将法制局与预算中心之评估报告上网公布，配合议事公报之公开，使更多人能够理解立法院修法考量之可能因素思辨，参与修法过程之思辨，将院内幕僚单位认真负责写出评估报告，转化为大众可共享之资产，发挥公共财产之积极效益。建议法制局与预算中心做如上改善，并于3个月内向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提出专案报告检讨。提案人周春米、蔡逸瑜、张宏禄。 J 提案要求立法院应于1个月内完成将本院处屋规程及相关法律依据组织法之修正进行修订。提案人林维洲，联署人徐玉仁、许淑华。 K 立法院组织法及立法院处规程允于依中央法规标准法之规定配合修正。提案人张宏禄，联署人郭正亮、蔡逸瑜。 L 本院舆情系统应考虑将新兴媒体纳入，以利本院委员资讯管道之丰富，建议立法院国会图书馆将上述建议纳入本年度预算计划之执行，并于3个月内提出专案报告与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提案人周春米、蔡逸瑜、张宏禄。 M 建议本院国会图书馆关于法源法律网文章之下载，能秉持公平利用之精神，比照其他期刊系统之开放，建立一个更友善于本院委员及委员办公室问政业务进行之措施，并于3个月内提出专案报告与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提案人周春米、蔡逸瑜、张宏禄。提案甲之一，一般行政基本行政工作维持费项下之首长特别费，建请全数删除。提案人
林维洲，联署人林德福、许淑华。二之一，冻结106年度立法院一般行政经费200万元，直至立法院通盘调查公务车驾驶实际之每日工时及劳动条件，检讨现状不合劳动基准法之处，拟具改善措施，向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及提案委员报告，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尤美女、段宜康、周春米、郭正亮、蔡瑜、张宏禄。第一之一，鉴于立法院各委员会会议室之陈设不符正常开会之行制，原要求秘书长应于下会期前提出改善会议室行制之计划，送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全体委员。提案人段宜康、尤美女、周春米、郭正亮、林维洲、蔡宜瑜。第一之二，为督促法规能确实落实，保障本院委员及各职工之健康，原此建请立法院应依本决议，加强禁烟标示之设置及烟害防治之宣导。提案人尤美女、周春米、蔡宜瑜、段宜康、张宏禄、郭正亮。宣读完毕。好，我们现在进行协商。帮他们是不是？好，哎、欸，好啊，那我们就从那个这第一案这边来了哈。好，那个是不是看秘书？好，来那个秘书长这边呢？可以哈。好啊，其他委哎、欸，那个洪禄伯来，没问题的哈。好、啊，那我们第一案就这案通过哈。好，那我们第二案。好，那第二案也照案通过了哈。好，谢谢。好，那我们现在是来到第四页的税出第一案。好，这个两百，我看一下。冻结200万，这是怎样？那个周委员的提案。这个我们可不可以用书面报告？就准备，对啊。改成书面报告，我们就让他过了。就准备。三秒，我讲话就过啊。先第四页，就冻结200万。冻结两百万，我们改成书面的，好不好？就让他冻结，没关系。第四页，改成书面报告了。我们专案报告哈，就是我们到时候都没有办法排呀。我嘛无啦。没有吗？哎、欸，对不起啊，我们请那个议事人员，有几位委员他们手上没有拿到。对，第四页。哦对了，因为我们后面有补送了几个案件，所以可能在订的时候，好，那个现在第四页周委员您的提案冻结200万，这个可以说明一下为什么那个预算执行率都在5-6成？我告诉你是这样，因为有时候哈。有临时会啦哈啊，所有委员哈，有时候也没有办法出国啊啊，没有出国，我们也不能够说这个就让他，因为这都是实报实销啊啊。像今年哈，我们也会省一些钱，为什么呢？因为今年也是很多委员都没有时间出国啊，我们到7月底才休会啊啊，委员这弄来哈弄来五实报实销啊，所以有时候就会执行力会低啦。啊，这样不是要简列吗？不是冻结啊？可是这个。Suppose 我们希望是给委员有多一点的出国机会去空间去考察啦，我们是鼓励的，嘿啦，哎，职员的啊，这个职员也是一样，职员的部分，我跟你讲哈，委员其实委员啊，职员赶快，因为你老临时会准职员嘛，无时间出去，你知无嘛，无时间出去，嘿啦。其实我们也有稍微减一点，好不好？不然就用书面报告，那你冻结200万没关系的，就冻结嘛，好不好？好，那冻结100啦。好，冻结100，那用书面报告了，不要用专案报告了，好不好？好，那就我们冻结100，税出的是嘿。好，
再来。哎，稍等一下哈，这因为我们这个工作的计划名称有两个，一个是一般行政，一个是立法咨询业务。那现在是我们要冻结的是一般行政，还是你科目要哪一个？那个。还是哎、啊，就是有哎，你的那个科目有基本行政工作维持跟法制。那还是给他们自己去冻结他的通案，通案冻结吗？出国费用的通案冻结。第一个好不好？基本行，嗯，那就冻结100万哈。那么用书面报告再取得动支。好，那我们就好来，嗯。没有麦克风没有开，麦克风没有开。以前是，哇，哎，哇，没电了。以前真的是去中国很多，但是我来了之后就尽量说，就是我们就是把它分散。对啊，因为就是说其实各国的那个国会有很多可以去考察的，那这个东西我们要去吸收这些新知，而不是老是中国，因为中国这他们没有民主政治，结果去那里考察，这很奇怪啊。没错啦，对不对？我们现在都是分散的，我不会只有中国，也不会中国特别。你就不用写那么明确嘛，考察就对啊。好，那这样就按刚刚我们说的冻结100万哈。那么好，那我们现在第二案第七页。李维州委员提案是冻结500万。那维州委员，维州委员，您看你的无障碍这个好，你们做的好像不是很好哈。这个其实我们那个无障碍的哈，我刚刚总务处有说，其实我们有台北市也检查，其实我们都有通过了。啊，阿波勒的是冻结他旧的，他用书面报告了。这个是几百万，500万啊。嗯，来，冻结而已啊，不是删除啊。那个你哈、报告哈、要写那个改善计划，好不好？你具体的改善计划。所以一样是冻结。冻结200万啊。冻结200万，然后书面写具体的改善计划、好。因为有一些人有一些抱怨啊，说这个。好。那我们本案就照刚刚宣读的，好，那第三案，也是林维州委员提案。哎，这个是什么？报告不够多了，报告不够多哈。预算中心对，其实是报告局的啊。其实报告是够多的啦，真的报告够多，不是全额冻结会有问题。这个我看不要冻结了。我们再提一个报告好不好？提一个具体的报告，让你知道说我们到底为什么会做这么多而已，没有办法再做更多。其实我们法制局跟你说，这不是我一个人的质疑 啊，我知道了，所以我们需要向您做报告了，那个专业度的然后以及他的那个研究。那维州那个麦克风，拜托你一下吧，谢谢哈。感觉好像。工作绩效没有那么让人满意啊、这个很多委员都有反应啊。好，所以怎么样？能不能不冻结？然后我们那个具体的书面报告。对，因为你有个冻结，他没有办法。对，这个是两个单位啊，对，一个是353，一个是163。柯总长，上后壁一案是你的。你也讲对你也卖冻结，乔文的你也啊，以后哈、好书面计划哈，改善计划，然后以后服务这些委员哈、提供这个专业的这个服务咨询哦，做开后尾了哈、改善的计划啊，来对不起哈、那个维州，您刚刚做成一个主决议，是说冻、不冻结主决议，然后您要再请他们做再。改善计划，好好好，谢谢。另外那个这个哈要修掉，对，这个薪资哦不含加急这几个字要去掉，要去掉。不含加急要划掉是不是？好，好。好，那就第三案就刚宣读这样哈，那来到第四案，段委员的提案。第三案就是现在就不冻结了，现在就改成主决议，嘿，主决议，嘿。
这个第四案哦，就是我们播出这个二合一选举的合集，就是简报了。那现在就已经电子化了，其实都不要，你这个都是浪费纸嘛。这个有道理的，嗯，有道理。报告一下哈，那个是这样子哈，原则上是这样的。原则我们对这个哈，我们也都告诉委员说，现在无纸化尽量可以不要印。但是有些委员他回答说他要，那我们也不能说啊，阿波罗怎那乱买说哈，这个对于选举的合集啊，好，这个二合一选举合集，当然还有别的议题，还有其他的，这些议题委员都有助理，你们我们自己会去收集资料，好，啊你我不是说。我不是说反对你们去收集这些，但是你不用把它印出来嘛，对不对？你自己你每个人都会有电脑啊，那既然都已经电子化了，你为什么还是就浪费这个？而且你印的如果分量越少，它单价越高，更是划不来。啊，不然如果有委员需要，请他自己出钱。我干嘛你该出钱啊？你定一个计数啊，大家出钱啊。因为我们大家拢会问委员啦，讲这个哈，我们如果无纸化，是不是大家可以从那个电子档里面就好了，不需要我们印给你？啊，那我把这个预算全部删掉啊，以后需要的委员自己出钱。那个什么？那个麦克。就我们所了解的，好像不是这个东西，应该是我们那个立法院的，就是我们的法条的那个东西啊。就是我们不是公报的，他这个叫做立法报章资料专辑啦，没有错啦，哎啦，就是这个啦。啊，这应届农民卡对啊，234,000。还好啦，这样。好，来，如果可以的话，就是234,000哦，跟委员报告，这个是包括排版费跟印刷费。那排版费我们出估大概有60,000，那印刷费是144,000。假使说我们还是维持用懒人包的方式，我用特定的主题，我做这样的编排，那可能我还是需要保留我的排版费用60,000。那假使说这个预算全部删掉的话，那这项业务等于是说就不再做这样的一个汇集。那假使说委员要找资料的话，他可能就是要自己去找特定的主题，然后在我们的新闻系统里面去找。嘿，以上报告。好，简略174,000。好，就是维持在60,000的排版费用了哈。好，可以做电子档。好，确实啊，现在助理在也没有人在看书面的了哈。好，那就来到第五案啊。第五案是周委员，周委员您的提案有没有？是要简略。地震博物馆这个。对啊，看谁要说明一下。各位委员报告，我是义政博物馆的馆长。那周委员这个提案里面有说明的事项，里面有几个重点，我特别一一说明。第一个就是周委员在第二段提到，就是我们网站上的历史记录有所欠缺，尤其是指出我们有92年的大法官同意权的行使案的这一部分，而没有今年度的一个同意权的审查的部分。那事实上，92年大法官同意权行使这一部分是民国98年我们网站建制以后，然后由长官的指示下，由一级单位编组，由相关的单位提供一些文件跟诠释资料，然后我们放在网站上。那当然，如果周委员或者各位委员如果坚持要放这个105年，就是我们今年的人事同意权的审查的资料的话，我们明年开始，我们年初就会列入我们的既定的工作计划里面，这一部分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刚周委员也在提到说，我们105年到现在文物数量是挂零。那事实上我们的在今年我们挂上去的有我们的委员的一些之前的一些口述历史，还有传记，然后还有一些本院，因为最重要的是本院的法律案有26个案，我们是放在我们的网站上面的，所以这是都可以提供我们民众来自由的点选。然后至于那个院长的文物跟国会外交礼品，我们也都放在我们的典藏系统管理里面，都有做到。
然后最后委员提到这个第三段提到有242万的议政史料的充实这一部分，那事实上我们都是在这个部分可能是委员是在提到的是六月就是上半年的情况，事实上下半年我们在9月30号我们有一个展区，就是第五展区是全部都是更新换展，就是配合第九届的委员新任委员的情况。以上简单报告，还是请各位委员支持我们的预算，因为我们只有653万的预算，谢谢。对啦，如果是可以放在网站，倒也不一定要把它形成于这个文字书面，只是说那如果是这样的方向的话，这个预算是不是一定要到653万，所以我们是简列1/10啦。那这个部分你的要这边特别跟委员报告，事实上我们的编制人力只有10位，那我们的10位的人力其实非常的吃紧，那如果委员把这个预算全部删掉的话，事实上对我们同仁的工作量减轻很多，但是我觉得这是一种这个是历史任务啦，对我们全体的管员来讲，所以我还是请委员就是能够给我们支持，即使要简列也不要简列到1/10，这样子我们工作上执行上可能会比较困难一点。好，那简列30万。好，没意见哈。好，简列30万的话，科目让我们可以自由调整。谢谢，谢谢。好，那我们就来到第6案，也是周委员提案，公报文书印刷。这个大概也是跟刚刚段委员那个方向是一样，就是说尽量少纸化吧。那这个部分，那个报告段委员，因为每次都蛮多的，我觉得都蛮浪费的。对，报告委员。我们第6案、第7案都是讲公报处的用纸的问题。我跟两位委员报告，我们从1995年到2005年，用纸量减少了一半，就是我们真的很认真的去减少，减少到一半了。那我们能够减的都减了。那我们这两个案子啊，是不是冻结100万？我们提一个专案的检讨报告，没关系，好不好？它是简略的，那就像你们这种初稿到底是做什么用的？这个初稿就是说，像委员今天你有咨询对不对？那我们就印在那边，那很多委员会拿来看，看他的这个记录，跟我讲的话正不正确？然后3天之内他要提出更正的要求。我都没有那么认真。有。可是他们大部分都在讨论的时候，他们有时候会讨论这些问题。不是，他们上网去看，然后他们想要印出来，他们自己列印啊。你们都要印多几份？这个要印几份？我们印的这个份数是大概在控制在100份以下，包括所有的委员跟行政机关都可以。很多委员像段委员这样都没有印，我都没有啊，我都没有要啊。索取的，有统计。啊，你问题是你们这个要量印，你们编200万了、啊，光是初稿就要印200万呢、欸。要花200万印这个初稿，因为他每天都出哎、欸，每天都出哎、欸。那个8个委员会，每一个委员的每一个话都要公证。不是，你们很辛苦去记录这个，这个没有问题。你们有保留电子档，他们需要的时候，他们去或者你们印或他们印，这个也没有问题。对，好，但是问题就是说，他们委员需要他们自己去印嘛。为什么你们要印？你们现在是印好等着人家来要吗？是他们有登记索取，每个会期有登记说，像段委员办公室你需不需要？有的委员登记说我要，我们就印给他，是有登记征询之后。那你要不要他每一次他有需要他再来要呢？啊？大概一个会。现在公告初稿这个有游戏规则，那个时候3天内那个，那个要拿来看一下。你只要不要初稿的话，你那个要删掉嘛。你们法令要删掉，那是照法令来的啊！这些让坦白讲，公告初稿哈，用处也不大了。我都有要来要了，那我有时候我执行的我自己看嘛。坦白讲，总执行这种东西啊，也没有什么好讨论的。你委员发言，你上网去看，很多我不。真的会自己去看的委员也不多了，可能就是叫助理看的有没有不对，你助理看的不对再去跟委员报告就好了。你说真的要大家我说，一人一拿了一本说，我们大家讨论一下，说这个里面的有什么不对，我觉得那个就是习惯的问题，删掉了，你们再继续这个还是要编呐，但是把它删掉了。
你是，我讲英语啊，不，卡大声，你讲你啦，但是共同贡献那是很浪费每一个委员的空间的，只是用三天的，但是当有规则，你要规则，所以规则要不要改？自己看啦，上网自己看啦，每一个人都有电脑啦，删掉了好不好？不，你们200万啦、啊。初稿就200万了呀，这有好几个案了、啊，我用报告来报告嘛，这个是200万，对，没有，你要支持周，那我支持周春米的、啊，我的撤案了、啊，我支持周春米的、啊。但是你是针对初稿，对，而、啊、我是整个针对公报，公报业务这样子。确实啦，确实这个真的现在已经没有人在看书面了，很少很少的啦，真的。就是那个，就像刚刚我们讲那个编排费用，一些制作的费用留着，但是事实上这个印刷的费用真的不需要了。啊，减掉100万了。啊，减掉100万了。六跟七点。哪个？对啊，那个六七减100万，这科目自行调整。哦，我跟你讲了，你们初稿不要再印了，真的啦。就大家上网看了、啊，不要再印了。好，那就第二案就减列100万，就减列100万哈，科目自行调整哈。好，那第七案，啊，六七啊，那你这案就哦，那有邓委员就不处理了哈。好，那现在第八案，第八案我撤案了、啊，嗨，刚刚有来解释，对，好，那主决议 A， 林维洲委员。就书面报告会议中心，你们时辰到底什么时候这个请啊？明我们会处理啊，这个通过了啊，那就照案通过哈。这个今天的我保留，这个用歧视条款，法律上本来就有，你这样搞什么鬼？哪一个啦？没有啦，没有啦。哦，嘿，我写你啦，嘿，我是跟你公生球，不是写你啦，嘿，不写你啦。在那个休息室，然后等等等等等等啊，好了，邓姐啊，主那些B案，好了B案，邓姐来B案来，那个B案，那个从我们带来弄来，来吧B案来，B案现在那个有那个你们有没有问题？B案那个郭正亮委员的，主决议，哇。可以啊，好了，照案通过了哈，好，照案通过，好 ，C 案也是郭委员的，我得了，可以啊，那照案通过啊，好，照案通过，好，那 D 没问题啊，那也是照案通过哈，阿姨已经撤案了嘛哈，好，那就 F 蔡义委员的，嗨。委员，我们 F 对，我看那个撤委员，撤案吗？哦，好，那 F 就撤案哈。好 ，G 那个郭正亮委员的，也是主决议。来，那个来文字上重新补充一下好不好？这个各委员，这个郭正亮委员这个。各位委员，这个积案哈，因为那个我们委员写的这个状态跟我们现在推动的状态不大一样，所以我们那个第二行哈，系规划委托国内电视频道业者办理国会议事转播之经费，预计将公开征求3至4个电视业者。那这个是过去的规划案，跟现在的情况不大吻合，是不是把这一段话拿掉，我们就可以？对。重新就是整个条文重新念一下好不好？来，我们就是把第二行、哦、第二行的系规划委托国内电视频道业者办理国会议事转播之经费、嗯，是预计将公开征求3至4个电视频道，这一段话，删除的话就符合我们现在规划的状态。好，谢谢，那就修正后通过哈。好，那来到 H 我等一下看一下是谁提案，张委员。H
好，那好，这案通过哈。好，那 I 周委员。I 是什么？那个立法咨询业务，刚刚有来说明哈，那就是我们是要求说审查后可以把你们的意见上网这样。那刚刚那个法制局也来沟通，是确定是审查后了，那我们就改成审查后提出，就是上网，然后你们就这个部分提出书面报告，可以吗？那个法制局可以吗？报告报告，第二段里面有一些前半段的数据跟现在的数据，我们建议把它删掉，直接从第二段的调查有问题。就是第二段的前段，对对对对对，暂停。第一行到第五行，小心。第二段的前部分，好。第一行到第五行。好 ，OK， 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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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谢谢，好好，谢谢。可以吗？对，书面报告。好，好，那就按照这样的。我开始了，书信。来，那帮我宣宣读鬼哈，那个。三样。好。好，来 C， 所以按这个你们有什么看法？报委这个报委我们有关那个这个本院的那内规部分哦，我们已经都法制局已经都草了一些草案出来了。那我们如果说在按照这个委员的要求，我们都没有问题，都现在已经有了。对，哎对，跟委员报告哈。这个相关的这个法令修订的办法，书面资料都有。好，好，那就一个业内提出来哈。好。所以是一个，请一个月之内提出嘛，哈，那照案通过。好 ，K 案。K 案这两个是一样的，跟这个也是。K 刚刚那个也差不多了。对对，好，那就合并。这两个合并。好了，合并的，好。好。K 哦。你说等一下 ，K 案是并案处理吗？对。并 J 是不是？好，谢谢。那我们现在 L。跟委员报告一下，这个网络媒体的部分呢，我们在106年度，就是明年度我们编了180万，我们有一个180万的系统的增修费用，那这个增修案里面就会纳入了网络新闻的一个舆情资料，跟委员报告。所以事实上我们明年已经有计划，明年度我们在会将网络新闻纳入我们这个系统里面。那是不是就提一个书面报告出来？好，提一个书面报告。好，好，那就也是照案通过哈。好，改书面报告是吗？好好，那就修正后通过。那 M 也是做委员的，是那这个案子就是说有关那个点数的问题。那这个点数的问题，当初我们是经过评估，因为这个资料库跟我们现在立法院自己开发建制的一个期刊系统，还有我们买的一些阅弹法学。还有个华裔的一个资料库，事实上它的内容是有部分的重叠。那时候我们就想说，怎么样用比较精简，而且可以补足不足的这个部分。所以我们就是用跟法院买的是点数的一个方式。那点数大概是3万多点。那假使说他要下载一篇文章的话，一页他是扣4点。那基本上有些文章80%都可以在刚刚我讲那些系统里面查得到。那假使说有部分没有办法查到的话，我们就会建议说他到法源系统来用。但是这个有个问题，就是说账号密码委员跟助理都拿得到。那假使他这账号密码拿出去的话，这个3万多点到底一个礼拜用完，或者是一年可以用完，我没有办法估计。对，那这样子的话，是假使说委员会决议说这个要开放的话，那我们就照着委员会的决议。那但是这个我刚刚提到了，会有这样子的一个，那是不是可能有采，就是可以采购不限点数的？是。那费用是差多少？是，我们会再评估一下。因为假使说不是买点数的话，当初我们问的一个费用是25万的费用，那以点数是3万块，所以那时候我们想说，那就用3万的来。那还是说再调整一下，不要说不限点数，那也不要3万，因为3万点很快就用完了。委员是不是这样子？就是说，因为明年度的预算跟那个，因为这个资料库是延续性的，所以我们已经采购了。那这样的话，是不是说我们在这段时间我们再评估看看？那假使说在下一次编预算的时候，我们会更审慎的评估一下，到底是买点数。还是说我们用锁 IP 的方式这样子？好，
那你们就提报告嘛？我没有提书面报告，书面报告 OK， 好，因为确实是不太好查，对啊。好 ，M 就是提改提书面报告哈，好，自然通过。那我们现在甲之一吗？是吗？甲之一哈，甲之一是。无啦，迄个咯，我你讲哦，艺术台南部啊，迄是一个交代。我你讲哦，特资会台真侪一堆，才较早减一半去咧。我你讲哦，安尼啦，提莫子姐，我你讲哦，我讲哦，议长哦，台20万啊，立台10万安尼就好啊，安尼超落去了啊。啊不。小三哪一节啊？因为哦，小三哪？这段时间哦，我跟你讲哦，我叫维库嘞。林委员已经来辛苦啊，拢无提啊。我跟你讲哦，所以讲这哦，你个讲了，你个讲了哦，交委关高铁维护啊，卖个讲，卖讲，卖个交委小三哪？关高铁维护，下一班买坐，我跟你讲哦，小看艺术，台一个对社会有交代安尼就好啊，对不？什么？哦，一个人卖台啊，一个。我跟你讲哦，已经进来，真够要提起按你啊！你嘛好意思啊，姐。我跟你讲哦，这我知啊，迄不是钱最少的意思啊，迄是一个起码值的问题啊。因为哦，这段时间讲意志中立，但中立的多，我看哦，敢有较中立吗？对啊。啊，你是建议讲啥？秘书长10万了？无，我讲秘书长10万。哦、啊，院长20万，一起摸起啊，你啊，那不算啦，因为在上一届也是我要去动那个司法院的特支会，你嘛是公案诶，到最后我们是个案嘛。司法院无，我唔捌你讲诶，我甲你讲。但是司法院我唔捌你讲诶，拜托。不是啦，我是说那时候我要对这个。静音，我唔捌你讲你啥物，查你去查。特别是针对你的，对不对？我讲，真的就是针对你诶。迄是一个起摸起啊，你啊，迄我甲你讲吼，迄唔是针对性，迄是我甲你讲起摸起啊。对不？哦，啊，你着即回处理一下，下回你若调整，如数通过，啊，毋得着，迄是一个起码值啊，啊，无保留20万到10万，哦，安尼会使吧？不要啦！啊，以后看你的表现怎个来，解冻。那个林委员就是保留20万，一定20万，啊，你保留10万，啊，等若表现袂歹，啊，甲解冻，安尼会使吧？那个啊，我知啦。我讲吼，一定爱做的啦。林委员，啊，不会交代啦。在司法委员会这个例子不要开啦，这个我知啊。这个例子一开真的是没有。啊，这保留这么保留啦，所以保留在上一届一样嘛。我讲吼，保留啊，看你的表现。没啦，我林委员同意就好啦。来，我变，我嘛无咧想这。我讲吼，我甲人讲当下甲代志做也好。我头壳当然清楚咯，对不？哎，我知啦，我讲吼，无安尼啦，这个案小可保留一下啦，好不？搁思考一下再来处理，嘿啦，我讲哦。我们确实有委屈啊。嗯。我哦，不是跟你讲特别，我讲，迄是一个起码一个问题啊，尔。啊你哦，你若表现袂歹，绝对吼袂跟你安怎处理，因为。这淡薄仔钱，人家跟你计较济，但是问题是起码是一个问题啊，对不？秘书长，因为你是当事者，实际上吼，你就讲好，啊，你若安尼，啊，我你看我的表现，啊，唔才对哦，啊，你实在。你是当事人呢，对不？啊，我意思不是讲自行处分，我意思是讲你当事者，你讲好，你再看我的表现，表现也袂歹，啊，到时你就卖甲，你就。啊，卖好秘书长叫你牺牲啦，不要啦。保留干都无甲你解冻吗？对不？
对不？我跟你讲吼，实际上那是一个连带关系啦，因为你甲印度两个是一体。啊，我意思讲，一个保留20万，一个保留10万。啊，等到你若表现袂歹，迄阵再甲恁解冻，安尼嘛甲差不多。啊，你到即马年初都还袂开始啊？哎、欸，啊，阮来看，啊，阮来感觉讲，你即马都进行有中立，啊。啊，就袂安那个，啊，你着保留一个20万，一个10万，啊，落出去啊，等啊以后，若阵来来，感觉讲你袂歹，迄阵着解冻，你来报告了解冻，讲你看阮表现安怎，对无？哎、欸，秘书长，这毋是为难啦，但这很特殊会，我哪会毋知？我嘛做个首长啊，这有啥物为难？啊，甲你保留了，你也袂使，对无？啊，同款啊，联动的，啊，一个20万，一个10万，啊，30万，啊是保留啊，唔是甲你抬掉啊，对不？我也是保留秘书长的就好啊，保留秘书长，安尼先安尼啦，好不？好啦好啦，意思意思，实在是吼，安尼是对社会无啥个交代呢。好啦好啦，那个贾怡，我们就把那个就那个院长的话掉了，什么委员长的话掉啊？我跟你讲吼，你报出来，媒体拢去顶话，跟讲，我甲保留10万讲。违反主流民意，冻结10万哪来的？冻结10万的怎么办？好啦好啦好啦，好不好？啊，解冻来报告都来解冻，讲你看表现安怎？表现不好就删掉啊。表别啦别啦，不会啦不会。对不？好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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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出兵不好啦。报告哦，啊来报告。但是这个是讲，就是说，秘书长自己同意冻结10万，好。但是这个说明的理由你有同意吗？因为这个变成这个案子，我们同意这个案子呢，所以这个你这个说明要处理啊，对不？在接下来的那个院会会期表现非常中立啊，那啦，好啊，好的。可以的，我说明，我们来把它再把它修改。你把它说明化掉了。你如果他真的要冻结，你就对不对？是啊。来文字来，我那个高文敏来，我你。来高文敏来，高文敏来。就是那个说明文字，我们就是那个是不是建议这样子？就是说明文字，就是最后倒数第二行哈，就是建景106年度哈。秘书长，那个特别费冻结10万元，然后是提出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我知了，副秘书长，你刚刚讲的那个完全没有在说明理由，那个只是讲说我们要冻结你10万块，不是这样子的。我觉得是这样了，我们讲得很清楚，说希望将来那个议事要中立嘛，就是我们诉求是这样嘛，那不够中立啦，哦。那我们当然不用去指责针对哪一件事情，这个我们接受哈、哦，这个会有争议嘛？你们认为哪一件事情，你们觉得也够中立了，但是我们不够中立。但是我觉得整体上哈、哦，还不够，是可以更有改善的空间呢、啊。在议事中立这一块，程序中立上，对第一次这么中立，这个我同意啊，我刚刚也讲了，但是你们所宣示的哈、哦，跟做的还有一些落差，还有改善的空间呐、啊。哦，阿雷亚够空干嘛？哦，所以我们敦促啊、哦，就是说在议事中立方面可以再做得更好啊。我是可以让到说哈、哦，你不必再写什么。
用预算去逼人家认罪啦，而且这种例子不能开啦，因为这种例子一开真的是没完没了啦。因为我不知道要向你们报告。有了有了，好，好了，哦，好了，好了，好了，好啊，那个，哎，好，好，那我们就那个，刚刚是几案呢？甲一案，我们就修正后通过哈。那个我们要进行二级，哎，那个拍谁哈？哎，跟委员抱歉哈，我有事情，我要这五点半哎，我是不是我？哎，我是不是可以请？好，来，维州。不来的，我请，是不是请维州？好了，好不好？拍谁？好不好？好不好？哈，没啦。好 ，OK。好了，这个保留，那你们要希望怎么样？保留啊，保留什么时候还要修嘛？好，好了，可以，好，那就保留。修正后保留。好了，修正后保留，保留了。修正后保留，好。然后再来是二之一，先让保留就对了。哎，不是，再来。修正后保留就是保留。修正后保留。好，修正后保留。嗯，好，所以这个二之一改成主决议了。好 ，OK， 改成主决议，好，我们就把它改成主决议。书面报告。好，书面报告哈，之后动之哈。啊，这个D之一，好，这个没有问题吧？好。会找一个会议室来做先做改善啊。D之二，我这里要说明一下了哈。这里就是说，立法院有两处提供给那个公务车驾驶的休息，那里面经常就是会有抽烟的驾驶在里面抽烟，那这样子没有抽烟的驾驶，他们就变成没有办法休息，所以这个部分是不是能够比较严格的去控管啊？嘿，那这好嘿好，这个部分这样子啦，我建议不予处理，但是请这个你们总务处自己去把它处理好，好不好？好了，我撤案了哈，但是就说你们去处理了。好了，我们处理了。改善报告出来，你们说要怎么改善？我们现在室内反正就是。OK， 好，了解。这个撤案哈。好，那今天的这个案子要请他们来宣读哈。好，请议事人员宣读。现在宣读协商结论。协商结论，提案一照案通过，二照案通过。阿拉伯数字的一，提案一修正为一般行政项下冻结100万，提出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二修正为冻结200万。提出书面具体改善计划后，使得动之。三、修正为主决议不予冻结，提出书面改善计划。另文字的部分将说明第四行平均薪资后的括弧不含加给删除。提案四、修正为减列174000元。提案五，修正为减列30万，科目自行调整。提案六、提案七，合并处理，减列100万，科目自行调整。提案八，撤案。提案 A 照案通过，提案 B 照案通过，
提案 C 照案通过，提案 D 照案通过。E 撤案 ，F 撤案 ，G 文字修正为。第二行，从那个系规划委托国内电视频道业者，一直到第三行的中间三至四个电视频道这个部分删除。提案 H 照案通过，提案 I 文字修正，说明的第二段。前面104年度一直到1234第五行的中间时有待努力这个部分删除。第七、第八、第八的部分之评估报告与审查后上网公布。然后最后一行提出书面报告检讨。提案 J 照案通过。提案 K 并 J 并案处理，照案通过。提案 L 修正为提出书面报告。提案 M 修正为提出书面报告。提案甲之一修正后保留，内容修正为后段建请106年度秘书长476400元特别费冻结100000元，是提出书面报告后时的动之。提案二之一修正为主决议提出书面报告。提案 D 之一照案通过。提案 D 之二撤案。宣读完毕。嗯，请各位，你那个主席，哎，是我那个14567还有 BCDGH。IKLM， 我加入联署。OK， 好，这个再念一次哈，要把它记录起来。有委员，这几个案子要加入联署，有记。我们原稿拿去给。好。请问各位委员，针对以上的协商结论有无异议？无异议，那就照协商结论通过。提案均已处理完毕，其余委员提案未涉及税入税出预算部分，均照列。啊，再念吗？啊，中华民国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关于立法院主管收支部分审查完竣，提报院会，院会讨论前需交由党团协商。本次会议到此结束，现在散会，谢谢大家，谢谢。好。